先讲一下这个同学采集的笑话，还是一样。第一到三个，他说他是后来补充的，他大概听了上课才知道，原来不是12个笑话，是要问3个人3个笑话，然后再写自己喜欢的3个笑话。好，他第一到三是他喜欢的笑话啊，这是皇帝笑话啊。有一天，康熙皇帝要用奴才用一个字来形容他，奴才回答"渣"。之后他们就被砍头了，为什么？因为是那渣字吗？人渣，你认为康熬皇帝听到渣他会知道那是人渣吗？只有你们听到才会吃啊，只有人渣听到渣才会觉得自己是人渣啊。这发语词你知道吗？啊，这发语词需要好吗？哦，就像那国骂，有时候对有些人来讲是国骂，有些时候是发语词，你知道吗？啊，发语词就你学文言文的时候，什么盖呀、福啊，那都发语词，你知道吗？啊，好，小鸟回答你也会扎。有一天，小明很喜欢小美，小明喜欢小美还要有一天呢，嘿，真是。好，这也有一天也是发语词啊。他跟小美说："小美，小美，我很喜欢你。"小美听了说，可是小明，我对性的方面有特别的需求，我需要知道你生殖器有多长。小明回答说有22公分长。小美回答说小明你要诚实。小明就说已经诚过了，这还蛮好笑，但是这一定要打上18禁，懂吗？不要这上了课替我惹了一堆麻烦，这样我变成什么笑话大师、黄色大师。黄色笑话大师，听说是很会唱歌的那个啊，小哥听说是，袋鼠跟青蛙去嫖鸡啊，嫖鸡呀、啊，袋鼠跟青蛙去嫖鸡呀、啊，这差太远了，袋鼠3下2下完事了，这同学喜欢这种笑话，真是，好，只听到隔壁青蛙整夜一二三嘿，一二三嘿，袋鼠好羡慕。次日，袋鼠说："哇，蛙兄你好棒啊！"青蛙说。这字不能念了啊，就是一个国骂，一个字的啊，老子一夜都没跳上床，这样，好，这还可以啊。第四个笑话的，他说46出自李叉叉，目前19岁，跟他的关系是朋友，性别是男，你写这样干嘛？分析从小在南部长大，个性较外放。这个分析很奇怪，有人认为从小在台北长大，所以个性外放，啊。所以我认为这个人在南部长大，你也可以说外放，可见在哪里长大好像没有太大关系啊。刚成年，偏好叫黄色笑话，仍在就学中，所以喜欢文字笑话。好，第四个笑话啊，这我先把结论先说了。哎，真的是有一对情侣在爱抚，当女生摸到男生胸部，就问他说这是什么，男生就说这是胸部。往下摸问他是什么，男生就害羞这是干部。然后换男生摸女生，摸到胸部说这是什么，女生说是胸部。往下摸，女生说这是干部活动中心。同学，你的同学适合提早去当兵啊！现在国家需要人，需要这当兵的人。有一天，师傅一直汪汪汪，什么意思啊？徒弟 A 就说："师傅，你怎么一直学狗叫？"徒弟 B 就说："谁叫你每次都大失所望？"好吧，这好像不是我的问题哈。有一只台湾黑熊，它发生了意外，下半身不举了，它改名叫吴伯雄。你这个弄得太糟糕了，人家是这样讲的，说没有尾巴的熊叫什么？叫无尾熊。那没有脖子的熊呢？叫吴伯雄，懂吗？你既然要讲人家有名的人，你就不要把人家讲成这样啊。好，而且你说台湾黑熊，它下半身不举了。他是用女字旁的，女字旁没有不举的问题，同学，所以各方面你都是这个笑话都写错了。好，第7到第9出自陈叉叉，性别是女，关系是朋友。分析因为是学生，所以偏好这种短拍的冷笑话。你少来，你前面那个人也是学生，所以偏好文字笑话。你这好像都是发语词，你知道吗？啊，前后完全不需要关联的。啊，学生们不会互相认真讲很长一串的笑话。你这有没有上课？笑话很少很长的。笑话很少很长的，啊，绿豆下雨变了什么？变成黄豆，因为他穿雨衣。
绿豆撕裂，一直哭一直哭，然后就发芽了。芹菜倒绿变成什么？菜芹。那天唱歌还是他唱的最好。第十，村里有个人叫阿爽，又是这样。阿爽生病过世，他们家帮他办道别会，结果就说啊，阿爽阿爽爽死了哈，对对。第十一 ，A 女说我是冻死的 ，B 女说好可怕 ，A 女说也没多坏了，冷得发抖以后我感觉温暖昏睡，最后就平静死了。你呢 ？B 女说我是因为心脏病发死的，我怀疑有先生有外遇，所以我提早回家，看到他自己一个人在看电视。A 女说哦，那后来呢？B 女说：“我非常确定有个女人在那里，我就跑遍整个屋子去找，跑上顶楼找，又跑上地下室找，然后每个橱柜找，检查窗底下，最后累垮了，引发心脏病死了。”哎，你说太可惜了，你有没有看一下冰箱？不然的话，我们两个现在都还活着。我讨厌这种灵异笑话，我最恨恶心笑话。好，以后要叫同学收集笑话，叫他先警告我一下，这属于哪一类的，我要不要念下去这样啊。蜘蛛跟蜜蜂订婚了，蜘蛛感到很不满意，就问他的妈妈为什么让我娶蜜蜂。蜘蛛的妈妈说蜜蜂是吵了一点，但人家好歹也是空姐。蜘蛛说可是我比较喜欢蚊子。蜘蛛的妈妈说不要再想那个护士了，打针都打不好，上次搞到妈水肿。蜜蜂也很不满意，于是就问他妈说为什么让我嫁给蜘蛛。蜜蜂妈妈说：“蜘蛛是丑了点，人家好歹也是搞网路的。”这有点好笑，但是我可能没好好讲。蜜蜂说：“可是人家比较爱蚂蚁啊。”蜜蜂妈妈说：“别再提那瘦巴巴的工头，整天扛着东西跑进跑出，连台货车都没有。”蜜蜂说：“那隔壁村的苍蝇哥也不错啊。”蜜蜂妈妈说：“他长得蛮帅的，但也不能挑个吃屎的。”哇哦，哎，这有意思。这个十到十二呢，是零叉叉讲的。他职业是美法师，性别是女，关系是移植，约40岁。分析一，社会工作者，不要在我们这栋楼随便乱用社会工作者这四个字哈，那是很不一样的。他是社会工作，他是美法师，他不是社会工作者啊。社会工作者有国家考试的，美法师好像也有，好吧。较喜欢分享较完整且正式的笑话，这个笑话就比较长。二，因为是移植关系，而且他已成年，讲黄色笑话较不符合善良风俗，有违道德。第三，年龄较年长，对比较自己小侄子会动用动物等意象来说明事物。你这个阿姨不错。好，另外一个人，这个人的名字很有意思，但是因为我不讲个人名字啊。高中数学老师兼导师啊，都快60好几了，还在报刊打讲义啊！有这种高中数学老师哦，太酷了。最近看到他半夜4点发表长文评论啊，某一个政治人物的事情，是一位无法忍受社会不公跟政府无能的男人。这种男人非常多啊，到了几十岁以后，这是最主要的问题。爱讨论政治啊，最近又都没有政论节目，各位有发现这几个月来，所以台湾人某种程度蛮苦闷的啊。爱讨论政治，生活中的小道理，喜欢自己完成所有的事情才放心。口头禅，希望大家都幸福美满，这口头禅不错。好，他的第一名笑话，阿嬷跟孙子说：“我寄一些衣服给你，怕超重，故将衣服纽扣剪下来放在口袋中，等你收好后再把它缝起来。”阿嬷继续跟孙子乖孙说：“下次买披萨时切8块就好了，我比较吃得完，不要切12块，否则我吃不完。”结束了。高中同学评论，老师的笑话质量守恒，受益良多。这数学老师不是吗？不是物理老师。第二名，二次方程式打电话给五次方程式，五次方程式接的电话就说喂喂喂，然后二次方程式就消失了。高中同学评论，有点不懂，注解微积分啊，好。所以显然有笑的人就是修微积分，其他人完全不知道在笑什么，跟我一样。由于老师笑话有限，无第三名，为了补足自己多讲个笑话。你真是好学生啊，完全不用 Thanks Teaching Day 啊。我今天经过博雅，然后发现有这 Thanks Teaching Day 这样，哎呀，这什么日子啊？啊，叫什么要手写卡片给老师，真是好啊啊，来上课比较重要了啊，手写卡片完全不重要啊。可能老师数学老师，所以对切的12块跟切8块披萨比较
敏感吧。八块不是也可以对切吗？一乘八，八分之一乘以八等于十二分之一乘以十二等于一。这个式子是小学教的恒等式，他可能觉得不知道这个道理的人很好笑吧。还有微积分的定理，因为二次方程是微三次就会消失，所以稍微懂微积分的人才听得懂。这个会心笑外一笑，数学的内梗，是从一个高中同学听来的啊。这个同学微积分很厉害，那我应该把上学期那个同学作业交给送给你。他是数学系的同学来修我的课，啊，他每次上课都非常严肃啊，我从来没看过他笑过，啊，从来没有啊，连我讲很好听、很好笑的笑话他都没笑啊，我觉得这种人是酷到不行的这样啊。应该去演那个蔡明亮电影啊，蔡明亮电影大概也很少人笑，哭比较重要。结果他学习结束就写了很厚的一个作业，专门讲数学系的笑话，我一个都没听懂，只有我一个人看。这是作业有时候很不爽的地方，就只有我一个人看。我下次应该公开放在一个作业网站，让全国有志之士的老师都来看啊。你只要有1000个老师给你分数，然后平均出1000，那个是感觉非常不错的分数哈。反正我看得好也不是真好，看得不好也不是真不好啊。第二是他表姐住在中立市区，目前就读某某大学某某研究所硕二，兼任助教，约24岁。你表姐几岁你都不知道，还约24岁？那天有一个人写信给我说，我是大陆的学生，我20几岁。我想是你是不知道结果，你不知道尾数是多少还是怎样？哪有人写说我20几岁？你要跟我写信来写我20几岁，不然你不要写吗？你写我20几岁干什么？21也是20，也是20几岁，29也是20几岁啊，这差很远的 啊。住家里，以稳定交往中，是基督徒，会定期去教会，个性很天真无邪，喜欢跟大家一起玩。你在介绍你表姐还是怎样？爱吃很多东西，但很苗条，喜欢买一些小东西。你在征婚吗？这堂课不是那堂课啊，你这介绍太多了，就是你要分析一下你表姐讲的笑话，不是要介绍你表姐什么人。你真的表弟真的不错啦，我知道，但是也不需要这样嘛。例如可爱的贴纸、小礼物、小相框，最爱的卡通人物是史努比，最喜欢的歌手是蔡明佑，这还需要？好吧，如果需要跟他表姐联络的人，请打这个电话号码，这样啊。第一名的笑话，表姐认为小英，这个英是有斜语旁的哈，不是任何政治人物。小英一直觉得自己很漂亮，在学期末某一天，她无意间接到助教的点名单，发现助教在她瓶子旁边写了一个政治，小英就觉得终于有人欣赏她了，于是就跑去问助教为什么在旁边写一个政治啊。助教说，同学你迟到5次了啊，不是正妹的意思啊，我也应该这样做。一开始听到的感想，政治标记真好用，不但可以算次数，还可以赞美别人。好，你知道吗？全世界好像只有我们跟日本人是用政治，韩国人怎么样我不知道。你知道美国人怎么记那个吗？美国人4条以后然后画一条横的嘛，对不对？所以这是为什么美国没有政治标记的关系啊。那美国也不会写 R 然后画一圈啊。这是一个跳跃的笑话，你竟然还接住了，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这种笑话就是让他，你知道接外球你就算，你知道吗？到观众席你就不要要回来，你既然接住还把球丢回来，你知道，你就是这种人，懂吗？美国当然有啊，那个这不是讲这个啦。好，第二名，有一个人要去买饮料，老板问他甜度正常吗？他说跟我一样甜。老板看着他也说无糖绿茶一杯。一开始听到感想，没很好笑，很像饮料上面那种很烂的笑话。哦，对哦，你们爱喝饮料都有笑话。你们常常有人呢对老师非常好，说老师我买一杯饮料请你，老师你要喝什么饮料？老师不是那个世代的人，老师甚至不是 Starbucks 世代的人。我刚回来之后呢，大家都认为不，有人刚回来之后以为我是 Starbucks 世代，因为我留美的，大家都认为留美的一定喝咖啡，本人不太喝咖啡啊，本人都喝茶，那喝茶也不是很有品味的茶。因为人家都送我茶，然后我这种爱惜东西的人，人家送我什么我吃什么，啊，榴莲例外，啊，柿子例外，还是有例外，还有那个机油例外，那是不能喝的，这样啊，那我也非常清楚。好，所以这个喝咖啡啊，为什么讲喝咖啡？好，无糖绿茶一杯。好，
第三名，因为牙签走在路上看到一个刺猬，就说公车来了。一开始听到的反应，哦，噗嗤，白痴，这你表姐讲的笑话。我觉得你最好把这段自己制作一个，把这段删掉，就只要讲前面那你表姐喜欢的，我保证可以找到不错的对象。如果这三个笑话加上去，大概第一个还可以，二三个大概就。个人分析，表姐自己当助教，可能对助教的笑话比较有共鸣，这叫助教的笑话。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天真、很无邪的人，你一定要告诉他真相啊！他也是一个不会讲笑话的人啊。可是像漫画中有点呆呆，又是蛮聪明的女主角，呆呆又很聪明，谁啊？啊，所以呢，有一些我觉得很弱的笑话，他会觉得很好笑；反而太复杂的笑话，他会觉得很无聊。前两个笑话从别人的听来，最后一个是看《康熙》来的，陈汉典说的。陈汉典这也是抄别人的嘛，啊，感觉他笑话都不是一个故事，参加大家聊天的时候说的啊。哎，那些在电视上一天到晚要讲笑话的人真的很不简单，他们都一定在网络上搜寻啊。有时候他们是自己想的，有的时候真的很难，讲笑话非常非常困难。我在开学的时候不是希望每个礼拜讲一笑话给你听吗？我不是在第几礼拜就放弃了吗？啊，你应该知道这很困难的事情啊。好，第三个是他的好朋友、好同学，高雄人，19岁，数学很好。你在当家教吗？竞争家教吗？玩熊友会蛮深的啊，跟很多人都很要好，是一个很随性、很好相处的人。我看每次在写人家都像在写介绍的那个。戏上不算是风云人物，但认识大部分人。喜欢听音乐，包括国内国外歌手、乐团。喜欢吃好料，各种点心。经常吵别人一起去吃饭，是个比较会享受的人。我想我要是过世的话，一定要找你来写我的。你待会把我写的蛮搞笑的这样啊。啊，只是你选笑话的时候，希望你慎选，这样好吗？第一名的笑话，有一天在上美术课，大家用粘土做劳作，同学 A 就跟同学 B 说：“哎、欸，你啊，你这打错了字了，你那些不要的粘土可不可以给我？”同学 B 就说：“那是我的作品。”啊，这个同学说他很喜欢这个笑话，因为非常白痴，这样啊。如果你是同学 B， 你就不会觉得白痴，你知道吗？第二名笑话。啊、哦，哎，这个，说这是以前大家讨厌韩国人的时候，就是有关那个谁去参加比赛被韩国裁判判出局什么之类的那个时候，因为那时候大家都很讨厌韩国人在台湾，所以台湾人不准韩国人入境，结果地瓜就被拦下来了，因为他是韩籍，啊，然后巧克力被拦下来，因为他韩国人这样哈、啊，还有高丽菜嘛，三星葱嘛，好像一堆就都要出去嘛，就说因为台湾都不喜欢韩国东西嘛。然后那个118巷的那个巷子里面，以前有一个什么济州什么锅这样，然后那个招牌呢是有韩国国旗，在那段时间，老板就非常聪明的把那国旗给贴起来这样，啊，那济州锅还是济州锅，不过最近已经不在了这样啊，这些店翻得非常快这样啊，哎，我都以前都认为只有那种很没有水准的国家才会排华啦干什么的这样哈、啊，就那阵子竟然排韩，我也觉得我们忽然间。住在一个很没水准的国家，这样啊。第三名，有一天绿豆走在路上，突然下雨了，绿豆会变成什么？这我们刚刚听过，黄豆。有一天绿豆走在路上被人揍了一拳，绿豆会变成什么？黑眼豆豆，因为打在眼睛上。黑眼豆豆是一个国外乐团，知道的人会觉得很好笑。这还需要注解吗？个人认为某某人是一个没有特别怎样的人，很普通，很平易近人。就是因为很平凡，所以很好相处，感觉他。好像什么样的笑话都能接受，特别喜欢白痴的笑话，想不出他的话跟他有什么关系，就是很多元平易近人，跟他个性一样。你只负责写我的副文的前面，那后面的评论希望你不要写，好吧？自己的笑话，好，自己是20岁，2年级，喜欢到处玩，到处吃不一样的东西，但有时候会很懒，想赖在宿舍。平常喜欢把自己弄得很忙，因为想多学一点。然后又很懒，又希望自己很忙。参加一个社团、一个系队，不太容易跟人变得很熟。不过面对熟人，我会放荡不羁。家住云林，是一个爱家的小孩。那你多久回家一次？对不对？因为平时很忙，不常回家。什么都是你说的，这样啊。第一名，哦，这个笑话是有图的，这样哈、啊，所以这个没办法展现，这样啊。他说：“你看到亮点了吗？”第一个图的人，第一个图的东西啊啊，那是一个 Chrome。的说我们是，然后另外一个是浏览器，浏览器，浏览器，浏览器。那我们要什么？快速的网络，快速网络，好的品质，快速网络。
何时就要下次改版浏览器，等贾波斯复活，现在等你睡完觉起来。嗯，好吧。第二名，有一天有一个人到图书馆说我要一份汉堡，图书馆员啊，这我也听过，就很奇怪跟他说，哎，这里是图书馆呢。那人恍然大悟，小声的回答说，不好意思，我要一份汉堡。啊，第三名是说这是有胡子的。哦，原来是这样。以前跟你们写信或干嘛，你们就忽然间写叉 D 这样哈，我想是在骂我吗？啊，结果先没想到这个有个大括号这样，这就是那个胡子这样。哎，好，第四名还有第四名哦，啊，因为是他高中老师的贴文，前两天去买手机，因为以前的手机寿终正寝，啊，是个手机的某一个牌子。还在摸索阶段，前天某人打电话给他老师，他拿起来猛按，结果没听到，原来是用滑的。等一下要回拨过去才知道，找不到也找不到门路，才知道某东西真的很新。啊，结束。第一名是网络上看的笑话啊，第二名是表姐跟他说的，啊，图书馆那个。第三名是云嘉慧的学弟说的，啊，有胡子的。那。啊，第一个笑话有会心一笑的感觉，我觉得很有创意，很喜欢。第二个笑话要说的比较好笑，哦。第三个，第三个笑话哦，第三个是那个，第四个是想象某某老师的口气，好像他教书的样子，然后想象他的生动性，要认识那个老师的人才会觉得好笑，啊哈。我觉得我比较喜欢生活中有趣的事情或发生好笑的事情，而不是一个纯粹的笑话。我觉得适当时机笑话本身才会好笑，而有时候不说笑话，大家还会一直笑。哎，是的，你上课到现在，如果只有这么一个心得，实在是太少。我同学还不错了，你看他后面还画一个漫画给我看的，啊，虽然画的水准看不太出来什么意思。接下来的另外一个主题啊。就是性别跟族群啊，社会学研究的四种不平等现象，我们略掉两个，一个是跟年龄的关系，一个是跟阶层的关系啊，因为这方面的资料确实很少啊，没办法可以整理成一个可以教授的内容啊，所以顶多就是刚刚提到的有一些东西这样。那有关族群啊，族群是社会学里面一个非常含混的概念。那社会学的发展其实以欧美社会居多，那欧洲社会呢，族群的问题只有在巴尔干那地方会比较大一点，但欧洲的族群问题通常混杂着宗教的问题啊，基督教跟天主教的问题，或者是伊斯兰教，台湾通常叫做回教的问题。在美国呢，就混杂着黑白的问题，美国的黑白问题一直非常严重，一直到1960年代以后啊，那时候美国还黑人还发起民权运动啊，那黑人虽然在这个美国的这个独立宣言里面说人生而平等啊，但是美国的黑人跟美国女人一直到20世纪的中期以后才开始得到比较多平等的确认这样的啊，那个平等都是随便说说而已的啊。各位念一点世界史，你就知道美国的那个南北战争是打什么的。美国南北战争就是为了所谓解放黑奴。其实就跟这个南方的一些庄园地主的经济利益是有关系的，这样啊。好，那当然美国历史也可以重新解释了哈。那族群是这个，所以啊，在1960年代呢，美国对认为族群问题很严重，就想找一个人来研究美国的族群问题。找谁呢？这就是一个大的难题。找美国白人，那黑人会觉得你这个有偏见。找美国黑人，也少数美国黑人社会学家，那时候就有了，白人会接受吗？所以他们想了半天，最后找了一个瑞典人，啊，找了瑞典一个叫 Myrdo 的人啊来研究这个。这本书后来出版了两巨册啊，叫《American Dilemma》，美国的两难，就在研究美国的种族问题，啊，研究完有改善吗？我看你怎么说，看你怎么想啊。所以美国的种族问题很大。
那那时候有一位社会学家，后来从政了，叫 Daniel Monahan， 曾经当过美国的联合驻联合国大使，他是一个社会学家。Monahan 在一本书里面，就他的书名叫《Beyond Melting Pot》。所以早先呢，美国政府为了宣扬种族的融合，说我们是一个大熔炉，那通常在中文翻成民族大熔炉，就是 melting pot。 melting pot 是一个工业的象征啊，一个大的熔炉，所有的金属摆进去，最后出来一个东西这样。结果呢，发现这个是大概是政府制造出来的一个和谐的假象，美国的社会上的黑白冲突还是存在的，还是存在的。所以他们就必须有一些法律上的规定，譬如说电视上面或电影上面，你必须要有黑人跟女人的出现。所以你看那个影集，你会不觉得很奇怪吗？一定有黑人，一定有女人呢，还应当然有白人呢，就更不用讲了，不能只有全部是白人。不过听说最近好像有一个剧有打破这种族群的配额的限制，有一个美国年轻少女的剧，听说是这样，引起了一些争议这样啊，不然大部分人都谨守规范啊。所以你现在看到好莱坞电影，就会在因为要给美国人的、给一般人的一个形象，族群是融合的啊。族群是融合的，这一直到那个迪士尼的那个动漫叫做《Pocahontas》，叫什么《风中奇缘》，好像叫做啊，那是演这个印第安公主的故事，这在以前是不太可思议的。那后来芭比娃娃是另外一个象征，芭比娃娃原来都是美国金发的女娃娃啊，讲女娃娃听起来怪怪的啊，娃娃好像都女的吧。后来才开始有黑人的、西班牙裔的黄种的啊芭比娃娃啊，所以很多人会觉得自己身体认同有问题。我就看过一个影片，介绍一个黑人女孩子，小女孩，她觉得自己脏，她觉得皮肤太黑是因为脏。而她到为什么她得这概念呢？是她到美国的小学去幼稚园去，美国的白人小孩就跟他说啊，你为什么皮肤那么黑？你没有好好洗澡，你要好好洗澡。他就觉得自己很脏，很不喜欢自己的皮肤，希望自己皮肤能够白一点。这样啊，像这种对小孩的影响，在我们来看都是不恰当。当然，对很多美国人来看也觉得不好。这样，所以呢，又发现了现实并不是一个大熔炉，于是他们就发明了另外的字眼，像 salad bowl。所以美国的融民族群关系像沙拉的一盘沙拉一样啊。小番茄还是小番茄，罗勒还是罗勒，然后罗曼还是罗曼，这样哈，然后这个 lettuce 还是 lettuce 啊，那只是混在一块儿啊，并没有融合。那另外的人就说，这基本上像那个教堂里面的那个马赛克玻璃啊，是五彩拼图的啊，是整体上是一个，但是各自还是独立的。所以后来比较不用 melting pot 这种话啊，比较用这个 mosaic 或者叫做 salad bowl 这种话，在台湾的话大概就会被翻成火锅啊，什么都掉进去嘛，那火锅嘛，就一盆火锅嘛，对，尤其冬天到了嘛哈，这个吃火锅是大部分同学很喜欢的啊，我是非常不喜欢吃火锅的啊。第一个，我觉得厨师什么都没做，你知道餐厅吃饭不就是要厨师做事情吗？厨师他做了什么事情他连火都没生啊，就给你一个东西叫你自己来，这叫 DIY 嘛，不是烤肉嘛，啊，你还付他那么多钱啊，他就把肉整理好，就厨师放假，你就可以开火锅店这样。我也不太喜欢吃寿司这样啊，日本料理店，我觉得厨师做的事情很少。厨师做了什么事情啊？我这大骨熬汤熬了八个小时，熟，谁都可以熬吧？你八个小时都在那边，当然不是了，对不对？啊，然后就做的寿司都凉凉的，连热都没热。啊，那鱼连煮都没煮，就用刀切一下给你了，然后就说，哎，这是寿司，新鲜的，这样你不煮一下吗？啊，谁？啊，这当然有玩笑话在里面哦，而且我真的不太喜欢吃太生的鱼，这样哈，啊，有的人很喜欢，祝福他啊。好，所以是族群问题了哈，族群在美国是个比较大问题，台湾的问题就很小。所以就美国人就有学者哈，就研究美国的族群跟笑话的问题啊，尤其美国社会是比较早的移民，以前甘乃迪，美国的一任总统甘乃迪就写了一本书叫做 A Country of Immigrant， 说美国是个移民的国家，靠着移民所建立而来的，最早的移民就是五月花号的那个移民啊，新教徒，一直到近年来啊，美国都是追求梦想的新的国土。那照这个道理，台湾也是啊，台湾也是这近两三百年来
啊，不管从中国南边来的人或从哪里来的人，都是一个追求一个新生活的一个地方。可是我们很少去想，我们台湾是一个移民的国家，啊，一直到最近，我们对新住民的态度才稍微好一点啊，不然我们对新住民啊，尤其那嫁来台湾的人，不管是中南半岛来的，或者从大陆来的，或者从其他什么地方来的，我们对人家的看法都还是非常的不友善，这样啊。每次他们出现的时候，大家就会觉得好像有什么问题。一直到前一阵子，不是说有一个南部的一个检察官还干嘛，说要坐台铁回家，发现啊，台铁大厅怎么坐满了外劳还外佣，还坐了一些外国人，他觉得这很奇怪。当然这事情原来可能没有什么特别意义，被他这样一讲啊，就引起了一些人的非议，这样哈，觉得你是政府官员怎么会怎么怎么。但我觉得这个问题讨论了半天都在谴责，没有人想出建设性的方法，这样啊。你如果到新北市啊，好像有一天是一个泼水节，是因为外劳来外地来的人啊多了，不管是来劳动的还是来居住的，所以就有一个泼水节变得很热闹。那这些在我们台湾社会各个角落都有的外劳，你难道不应该给他一个地方，给他一个节日，感谢人家来我们这里替人家做事吗？所以有一次我就发表了一个很小的想法，报纸上也写了，没有任何人回应。就是说我们应该台湾应该有个感恩节啊，不是美国那种感恩节，是应该台湾式的感恩节，感谢那些愿意来台湾帮助我们的人，每一年有一天应该有个节日，然后给他们一些回馈，让人家觉得到台湾来，台湾人情是真的很丰富。不然我们的所谓的台湾的人情是台湾最美的风景这句话，真的就骗我们自己而已啊。来我们住在我们这边的外地来的，不管是劳工或什么，他们会觉得住在台湾很好吗？台湾人对他们真的很公平吗？不是把他们压榨到死吗？然后也不礼拜六礼拜天也不给人家放假，然后不给人家出去，然后怕人家跑掉。你是坏的劳动环境他才跑掉吗？应该好的劳动环境他为什么会跑掉呢？那结果我这个台湾感恩节的这个想法，只有一个住在嘉义的一个，他号称替纽约时报做一些什么的，说你应该把它写出来啊。我说你既然看到报道，你就把它报在纽约时报上啊。我说你不是纽约时报的什么人吗？啊，嗯，结果只有他有兴趣。我说台湾人对这个好像不太有兴趣。他所以你要多出来倡议啊，读者投书。我说报上不是登了吗？啊，登在一堆里面，我就一句话啊，我觉得应该有感恩节啊，这样的话，那没人理我啊，我很多好的 idea 都没人理我，啊，好，这是族群的问题，顺便讲一下啊，这是，所以呢，我们在台湾有没有有关族群的笑话？我在做这讲义的时候，我就非常的困扰，这样哈，我想应该有啊，啊，因为你看我们在几百年来的历史哈，有一段时间有所谓的念台湾史的话，有所谓的分类械斗的问题。啊，不管是什么漳州、泉州啦、同安、邵安啦，哈，这些从大陆来的人，然后到了台湾以后呢，为了这个水利的问题嘛，水利，所以这有械斗，然后包括这个所谓闽南人跟这个客家人的问题啊，也跟水利有关的，这样哈，那这些都有族群之间的不协调的一个历史嘛，那这不协调历史，应该多多少少有关对方的污蔑性的笑话，应该有啊。找不到，我找不到啊！我上次在讲那个台湾的笑话的时候啊，找吴英涛说什么都没有啊，没有的原因，第一个可能真的没有，我们只打架，我们不讲笑话啊，这是一个啊，我们的祖先了哈、啊。第二个是有，但是呢，大概为了促进族群和谐，尽量不要讲，所以这些话呢都被删掉，都被有意识删掉，这我就不知道啊。所以这是我一直想寻找却找不到的台湾族群间的笑话。啊，也许有，如果你知道，我希望你告诉我，啊，因为以前也有我听说过哈、啊，有一些闽南人跟客家人之间哈、啊，有一些彼此的这个刻板印象都不太好的话，啊，那这个不牵涉到幽默，所以也跟我的课程无关，这样哈、啊，所以这是一个也希望有人知道的话可以告诉我，那这个部分就可以讲的比较多一点啊，还是我们台湾啊。真的是大家对于不同族群的人没这种幽默的表现方式啊。好，那这族群笑话跟幽默感通常叫 ethnic jokes 啊。哦，还要把这个族群讲完。通常族群是什么意思？对，有一本
美国出版的族群啊 Dictionary of Race and Ethnicity 种族与族群字典啊，以前我在做讲义的时候参考过这本字典，这本字典有一栏就是讲族群，这一般社会学哈，社会学课本新的课本都会有 ethnicity 啊，或叫 ethnic group。那通常我们简单的分类，非常非常简单的分类，你考简答题的时候这样回答一定不会错的，就是 race 呢是跟血缘有关的， ethnicity 是跟文化有关的，根据他的文化生活方式来做分类的啊，这是非常简单的这样讲，大概老师就算不客气也给你八分了，其实已经没什么特别可以讲的。那你很认真去研究，发现种族确实有一个血缘的神话在里面，因为血缘到底是不是真的，你除非能够将来人类基因图谱出来以后发现好像也不是这样啊，至少到目前为止啊，那传统的人类学的分类把人类只分成三大类啊，黄种人啊，白种人啊，跟这种黑种人啊，就这三大类啊，没有别的，所以你其他族群分类是不太有意义的，如果从学术来看。那台湾前一阵子听说你们这代又不学了哈，在刚开始90年代的时候学着叫做四大族群啊，外省人、闽南人、客家人跟原住民，这是一个，如果这是四大族群分类，这是一个非常没有头脑的分类，应该台湾的族群分成两大类，汉人跟非汉人，或者原住民跟非原住民，看你要以哪一个为主啊，或者汉人跟原住民，这是两大类，汉人才分成刚刚的三个，那原住民现在有几族了已经搞不清楚，九族文化真的不够了，你就知道啊，以前是九族嘛，所以叫九族文化，现在好像是10族还是11族，好像是这样啊，还有一些族希望被确认为新的族群啊，那这个就是一个 race 的问题啊，那汉人跟汉人是 ethnicity 的问题，照这个标准，那汉人跟原住民就是 race 的问题，血缘的问题啊，那这个是学术研究一直有人在研究，所以这个也不是我的专长，我就不说了啊，所以我们通常讲族群跟那个是这个，但是那本书呢就讲到你要怎么样去区分族群呢啊，在美国可能有意义啦，因为有的人是从这个拉丁语系来的 啊有的叫 Hispanics， 有的叫 Latinos 啊，后来还有人叫 Latinas 啊，这个我已经不太知道为什么了，那这个族群呢，所以有的地方是生活的关系好像跟血缘没关系，但是有时候跟血缘又有点关系啊，生活方式、宗教啊、饮食啊，还有这个其他的文化，像这样的东西。所以他讲了半天，那本字典最后得出一个结论，说其实族群是没办法定义的，因为怎么定义都不对，啊 ，ethnicity 或者 ethnic group 是不对的。那只有到后来说，你没办法做一个所谓本质上的界定。你只能做一个社会建构式的决定，你说什么样族群就什么样，所以现在你大家能看到的有的是你自我认同的问题，你在美国填表格说你是什么样的族 ethnicity， 你要填哪一个，那就看你自己写啊，你也可以不写啊，因为这有些是个人隐私的问题，怕你写了被人家拿来将来对你不利，你可以不写，在我那时代在美国就可以不填宗教，你宗教是什么可以不填的啊，在台湾现在很多表格其实你也可以不填，但是你都不知道，像各位有些人呢就很直白，就是填连去吃饭店他叫你填顾客表，你什么都填真的给他，在这种资讯这个的时代你一定要很小心啊，我现在已经慢慢只给电话号码、手机号码、 email 号码还可以给，其他的我都不会给，什么地址啦、身份证字号啊千万别给啊，有一个有我们家的有一个台第四台说啊，这个我们要进装第四台，你可不可以给我们身份证的影本？我说给身份证影本我就不装了，开什么玩笑？为什么身份证影本？我们为了什么辨认？我说你别来这套，你来这我就不装，我都这样，你只要要我身份证影本，我就不答应你，啊，有一个单位说啊，我们你下里明年要来演讲，可不可以先给我身份证影本？啊，看来是非常正常，我说不行，我可以当场给你，我不要现在就给你。我现在给你，我不知道你到时候不可能不是你的问题啊，那问题环节会出来哪就不知道啊。好，所以这个讲到族群啊，所以族群在不仔细深究的时候是很好去做区分，仔细深究的时候有时候看不出来的啊，所以有时候自我认定的问题，他人认定不一定准，像我们到美国去的时候，在1980年代，天哪，人家说你从哪里来，从台湾，
他说 ：“Oh, Thailand, I've been there. Yeah, Thailand, good place。”那样啊，你说台湾呢？怎么 Thailand 呢？啊，他搞不清楚。那时候台湾电脑也没起来，等到台湾电脑越起来就不得了。你知道台湾那时候在法国电影里面，台湾的形象是什么吗？台湾是会到录到人家音乐会去偷录人家的东西，去盗录人家的，啊，然后台湾那个伞是很烂的伞，啊，只要那个在拿那个伞被风一吹，知道哇 ，Made in Taiwan， 有一个法国片就演这个啊，然后就那然后很猥琐的人就说台湾来的，就像我们现在看不起某些国家的人呢，啊，我们就把他们国家做的东西觉得很烂啊，都有毒啊，都怎么样，你还没化身还没落定呢，全部都回到你自己头上来，你看现在油你敢吃吗？哦，好，回到这里来，笑话跟族群啊，所以这是社会学基本的概念。然后这个 Apt 这个人呢，他研究幽默感跟文化跟族群的多元性啊的两种文化价值。那幽默感是什么呢？他说以一种特殊的社会文化认同身份，这个念美国的书啊，或念这种学术东西，最讨厌就是定义。这定义只有解释名词考试的时候有意义，其他时间没有太大意义啊。就帮助你了解而已啦，啊，不必真的很认真的每一个字。一种特殊的社会文化身份认同来取笑该团员身份的行为、习俗、人格或其他特质的一种幽默形式，这叫幽默感。好，那这个因为强调文化跟族群的多元性嘛，所以有关族群的自我跟他者的形象跟地位的敏感度也会随着增加啊。传统无权无势、地位卑微的族群开始肯定自我，抗议成为别人幽默的笑柄，啊，那在台湾你们没经过的时代，你们现在都讲叫原住民，我们那时候从环纳高山族山地人啊，一直讲到现在叫原住民，所以有些老人家还不太习惯，还讲说那个是高山族这样哈，现在已经没什么人这样讲了，讲的透露出你的年龄这样啊，原住民啊。像这种都是新的说法啊，那有些原住民就会用他们自己原来的名字，所以这个有一阵子我有点困扰，这样，因为我的学生里面有人是原住民，啊，用了他的名字，我就不太容易记住，啊，其实他说老师我只有一个人，你应该更容易记住我的名字啊，我那名字很长哎，然后老外的名字都记得住，为什么我的名字记不住？讲来也是，我觉得非常惭愧，这样哈，啊，但是我们大家多多少少都有这种习惯性的问题。你们这代人可能就好多了啊！哎，不过很奇怪，从那以后我好像就没有原住民学生，或者至少没有原住民名字的学生，啊，所以也许有人不让我知道或什么，以前都会让我知道啊，啊，有些人很有这个自尊，我觉得很好，这样现在都没有了，啊，没碰到，啊，那个幽默感呢？我们就跳到文化跟民族说，1950年代以前，美国还是强调族群同化，同化英文是 assimilation。啊，同化呢成为央格鲁萨克逊的新教徒啊，然后这就是民族大熔炉的比喻啊。那这个在基督教会里面经常出现这样，希望大家都是神的子民，所以他们到处都去传教啊，在全世界各地。在19世纪的时候，有一本书出来，这个书现在书名听起来怪怪的，叫《The Occupation of Christianity》，基督宗教的占领。那这 occupation 现在都翻成占领了，那以前就不是，希望全球都是基督徒，这样因为全球都是上帝的子民啊，这是一个原来用意是不错的，但是对于其他的文化可能就没有被重视，没有被尊重到啊，在这个意义上，啊，好，那他觉得强调民党，然后因为开始强调同化，所以移入的少数民族呢就被有负面的刻板印象。你一旦把这种某一种人当成是所谓正常的、不用介绍的、不用定义的人类。那其他需要被介绍被说明的人就是一个异类啊，异类就需要被解释。那为什么正常人就不需要解释呢？啊，就 default case， 你买电脑什么东西它设定好的，那设定的那个基准的就不用解释，没有设定就要解释啊。在性别上，异性恋不需要解释，你是同性恋你就要解释啊。单数恋不用解释，你是双性恋啊。单性恋你不用解释，双性恋你就要解释，还有为什么是双性恋啊，不变性的人不必解释，变性的人你就需要解释为什么你会这样啊，为什么还是小问题，有时候会把它医疗化变成是疾病，因为这有病啊，你怎么会这样啊。那你强调多元以后呢，有个好处，至少说哎，我是这个样子，你能对我怎么样，反正我不杀人不放火就不犯罪啊，所以这是多元性跟这种传统的单元性的一个对比了啊。
所以呢，被接受以后，文化的异质性跟族群的多样性变成美国人生活的一部分。啊，美国的高中课上还要教所谓多元文化主义，啊，或者有时候就是说你要去认清楚，在美国有很多不同的族群，因为美国地方很大，你在纽约这种地方，你连教都不用教，因为出门就碰到不同的人，啊，你在加州地区碰到几个著名的族群，可是你在美国其他地方啊，像在美国南部，墨西哥人很多，黑人很多，美国白人也有。所以就会这三种族群的人在一起生活会比较奇怪，会比较习惯，虽然可能会分隔。那你要会出现一个中国人，这就很奇怪，你中国人来这干嘛？那有的人是祖先去修铁路的，啊，有些是偷渡的，啊，什么样人都有。那美国中西部呢，大部分都还是没有什么太多外国人的地方。美国的东北地区，就是英伦十三州的那些地区，也很少所谓的白人以外的人。那是这个也是你将有机会多走走，全世界都一样。那中国大陆更大啊，那碰到的族群问题某种程度也蛮复杂。要不是语言统一啊，真的中国大陆那么大，等于整个欧洲啊，好像有过之而无不及。那你想去整个欧洲有多少语言、多少种宗教、多少人群啊？中国大陆相对而言就比较小，这也是我们在台湾有时候方便的地方，因为你到中国大陆去。你的那个文化障碍相对而言是比较少的，相对而言，虽然前一阵有人跟我讲说，台湾有些人很白目啊，去大陆说，哎呀，大陆文盲很多，啊，何以见得？啊，你看嘛，他们到处都在盖写字楼啊，所以他们的文盲很多。啊，写字楼是那只是一个香港人的说法，不表示真的要写字啊，那是办公大楼的意思啊。好，那个族群演员的族群幽默的脉络哈，喜剧演员说自己族群的笑话是很受欢迎的，啊，墨西哥裔的人讲墨西哥人的笑话啊，这个可以。你要是一个白人就讲墨西哥人笑话，哎呦，你歧视人家啊，你看不起人家，你会群起而攻之。黑人也是一样，黑人讲黑人的笑话啊，非常非常的恰当，因为他讲了是他自己在说他自己人，你白人去讲就很敏感啊，在尤其在黑白之间。所以呢，族群幽默的使用跟传播的关键，就是被当成笑柄的听众会认为说笑人的意图跟动机是否具有模糊性，他来猜你这个人说笑话是为什么，啊，为什么要这样说，为什么针对他们啊？所以这会是一个听笑话的人，所以这个是一个互动的过程，不是你讲笑话的人有心或无心，那听的人就会有心或无心的。常常讲说者无意啊，听者有心，或者反过来说者有心，听者无意啊。那像我上课也是啊，我觉得我花很多时间做讲义啊，我实在太认真了，学生听是了，你高兴就好了，赶快下课了，这样啊。有时候就这样，可是有时候我无心的一句话啊，不断的被听，不断被放大，有时候人家说孙老师有这个意见，尤其这个录影以后的，目前为止还没这么不好的效果。有时候的效果就是，哎，你怎么一直在讲那句话？我说那你为什么一直在看那句话？有时候我上课三小时，总会讲出一些不是很恰当的话，又忘了剪掉啊，然后或者你就把它独立来看，这样啊。今天很高兴的一点，就收到一封信，说他看了我的《爱情社会学》看了50遍以上，啊，这太夸张了吧？真的吗？啊，就非常，他说要来听我的课，我就非常高兴，这样哈，听50遍，不过你不嫌烦吗？我自己听一遍都觉得有点烦，这样啊。最近有朋友说，哎呦，你现在走光头路线？我说没有，那是2年前，本人现在并不走光头路线啊。每一个影集，每一次录影应该有自己的风格。我哪一天要走另外一种路线？不过现在教学发展中心的路线改变了，所以我大概这堂课录完以后也不会再录这样哈，啊，就是 Blue Monday Blue， 懂吗？以后礼拜一的课都不会录了，这样啊，叫 Monday Blue 啊。好啦，所以这个喜剧演员的问题哈，这听者跟这个互动的关系。所以有些笑话，包括黄色笑话，有些人觉得受到侮辱，受到这个，有些人觉得很开啊，这种笑话讲得很好啊，怎么有人觉得性骚扰呢？这就是现在这种多元文化有时候好处跟坏处。以前我开玩笑说，以前叫白色恐怖，你知道，只要白色的你就小心一点就好了。现在叫彩色恐怖，你知道吗？什么颜色都可能很恐怖啊，啊，所以你现在防不胜防啊。白色恐怖时代，你不要谈政治，其他事情是 OK 的。彩色恐怖时代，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就踩到人家的线，你自己都不知道，啊，好，那这个族群的幽默呢，慢慢会变成含糊幽默，啊，最后变成动物幽默，你知道吗？啊，因为讲波兰人，哎，波兰人会生气，你讲什么人，什么人会生气？你讲鸭子好了，鸭子生气吗？哈哈，你北京烤鸭，你烤它，它不生气，它能怎样？
所以讲鸭子啦，然后等的这个动物协会出来，你可能就只能讲植物，然后植物出来，你只好讲矿物，矿物出来，你只好变成元素表再讲笑话。有一天啊，那氦啊跟那个什么这个矽啊在讲，然后氦就跟矽说嗨，那有一天会变成这样。不过我的另外一门课很有名的地方，我说大家应该发明朝向这条路走，叫做化学元素算命法。现在都用传统啊，几千年前的那种八字算命法，这太 low 了嘛，太久了，对不对？你搞不过它。化学元素算命法，化学元素第一个又多，还有空的未来的，对不对？然后那个什么气体的，什么重金属的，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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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这比那个八字容易太多了。所以同学毕业找不到事情，如果念理工的话，你可以考虑发明化学元素算命法，懂吗？我这个发明权送给你。既然我是老师，我就牺牲了。有一个大陆人写信给我说，他要认真研究化学元素算命法，这是我课堂上讲的啊。那他听了几遍以后就信以为真呢？搞不好真的可以，搞不好真的可以啊。然后你可以跟外星人沟通，你是第一个了解宇宙共同语言的人，这样啊。外星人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四声的观念啊，什么讲话都只有一声这样啊。好，那那个校花跟族群哈，在美国的研究比较多啊，所以例子就是用英文的哈。啊，到时候翻译一下。所以每次讲到这后面的部分，我都觉得我好像在教英文这样啊，因为讲翻译。那美国人讲最多的笑话之一就是波兰人的笑话，或波裔美国人的笑话啊，因为这些人出身劳勤苦啊，啊，看起来很好欺负这样啊。所以呢，那后来在1978年的时候，波兰籍的教宗啊，若望保禄二世，啊，若望保禄是台湾的天主教的翻译的方法。啊，不然 John Paul 通常会翻成约翰保罗，啊，那若望是天主教的翻法啊，那终于就出头天了，所以就波兰笑话就更大行其道这样啊。那当然这个对天主教徒来讲是非常不敬的这样啊，可对其他人来讲就是很爽的这样，终于可以公开的开这种，具有社会地位的笑话。好，那就讲 Pope 教宗。教宗有人翻成教皇，但教宗也是一个，天主教的翻法。The Pope woke up one morning， 有一天早上醒来 ，and became fearful that his wife was in danger， his life was in danger， 很害怕他的生命啊遭受威胁。然后呢，that he might be assassinated， 可能有人暗杀他。最近的新教宗的事情，因为最近新教宗好像比较激进一点，传说意大利黑手党有人要杀他，今天的新闻上有啊。所以不是只有波兰教宗有这个问题啊，都有教宗都有问题，都有被怕被暗杀的问题。朕什么害怕今生都是朕是吧？哎，怕今生都是朕这样啊。He noticed a can of polish remover sitting next to his bed。有一天发现他床边竟然一个 polish remover。polish remover 从字面上来看就是把波兰人移走的一种东西，可是这其实好像是把那亮光漆啊什么。指甲油去掉指甲油的好像也是 the polish remover， 好像是这样的东西啊。第二个笑话， Why does the Pope have TGIF embroidered on his bed slippers？ 为什么教宗的那个拖鞋晚上穿的这拖鞋上面绣着 TGIF 这四个字？ TGIF 你去过台湾的店，台湾有店你知道吗？啊， TGIF 就是 Thank God it's Friday， 谢天谢地今天是礼拜五，对不对？可是教宗那个不是这样啊，他 TGIF 是 to remind him， 提醒他 ，toad go in first， 要先把脚趾头给先塞进去。哦，这是笑教宗有多笨这样啊，教宗才没那么笨啊，教宗可能脱光脚就好了啊。要我是那个人，我看 TGIF 根本不知道什么意思，我就脱光脚，谁知道那拖鞋穿了会不会长香港脚？不过你不在香港，应该不会到香港脚。香港脚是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啊，因为有时候你。中文习惯，你直接翻成英文说啊、oh, ，I have Hong Kong foot 这样，是 athlete foot 啊，运动员脚。我不知道为什么到现在为止香港人都没抗议，啊，华人都把这个叫做香港脚这样啊，关香港屁事啊，你知道吗？啊，叫蒙古症，关蒙古人屁事啊，啊，唐氏症，关我们姓唐的屁事啊，这样，那有时候取病的名字不太好取这样啊，因为都会被人家骂到这样。你看连怕连那个朕都怕今生是朕，你看那怎么办？好 ，The new pope want to call himself John Paul until his advisors suggested John Paul II。啊，
他就把 Jumpo 讲两遍这样啊，他说那你就写个二世就好了啊，这当然是一个，你们现在有人就是这样。有一次呢，有一个出版社要出一本书，它叫《亲密关系》，后来出来叫《亲密关系》，我建议他不要叫《亲密关系》，这书太硬了啊，我建议他叫《亲亲密密社会学》啊，然后我建议呢要这样写，因为我有一天改你们的作业发现了这样。我有一天改你们作业发现了，我说干嘛呀？这还开什么？这是什么？叫什么？哎，次方，对，我刚才讲的开根号，我发现好像不对这样啊，还次方啊这样，那老师就两个字啊这样啊，这不是 jump 一样的意思吗？嗯，我那个朋友不太懂什么意思，我说你就是写亲密两次方密两次方社会学，人家会觉得酷到不行这样啊，他没采取我的建议，觉得我在供销委，我常常讲正经的话，人家都认为我供销委，这是我最大的困扰之一，啊。不过据我太太说，你本来就在供销委，这是我更大的困扰。那已经不是之一了，那已经最大的困扰是没有之一的问题啊。还好，但那当然，在这个文章里面，这个人也说哈，这是一个人类学家，说公开说民族笑话、民族幽默是有个策略的，尤其对于那个讲笑话那些喜剧演员，那是不得了的哈，这会出很大问题的。所以呢，第一个要先说一个自我解嘲的民族笑话。你如果是黑人，就先讲一个黑人的。你如果是犹太人，犹太人特别多，在美国讲笑话界的犹太人特别多，啊，喜剧演员犹太人也特别多啊，知识分子犹太人也特别多。可犹太人在美国好像人口只占1%左右，可他超高比例的这种知识分子跟精英的，所以你要先讲一个自我解嘲的民族笑话。第二个要声明自己不相信民族笑话是真的，啊，这是说来逗笑的哈，各位不要太介意哈，你一定要先有这种声明。你再讲就不会出问题。如果一开始并没有这样讲，你一上台就开始讲，人家觉得你是讲的仇恨笑话，啊，现在有 hate crime， 你知道吗？啊，第三，说明民族笑话的时要将所有现存民族纳入，这样，啊，这真的太麻烦了，以后改讲矿物笑话，或真的就化学元素笑话啊，我就这样惹到人会小一点，这样啊。不过最大问题是，有一天听个大陆人说啊，在那个硅谷，我说啊，硅谷，他美国很有名的，加州啊，硅谷。我说啊，我们不是叫矽谷吗？那硅谷、矽谷，我天哪，将来这海峡两岸怎么沟通啊？连化学元素都不一样一念吧？是不是硅谷、矽谷嘛？啊，是同一个化学元素嘛？不是吗？就 silicon 嘛 ，silicon valley 不是什么 turtles valley 嘛？不是乌龟的谷嘛？对不对？我第一次听到之后真的吓死了，我觉得是我们欺骗大陆人，还大陆人欺骗我们，还是化学家欺骗我们？为什么同一个化学元素，其他化学元素都没问题？这个就是其中一个最大问题。大家都那么常用的，对不对？还有人住在那儿的，你到时候你住哪儿？我住硅谷，那你呢？住矽谷？哎呀，那在哪儿？不就隔壁吗？可是我硅谷啊，那我矽谷啊，你看，连这个都不能统一，蛮困难的啊。好，第四，说听众中没有的那种民族的民族笑话啊，这里有没有犹太人呢？没有。哎，太好了，我们讲一个犹太笑话。反正所有的那个笑话都可以根据状况来改啊。啊，是个犹太人，是个爱尔兰人，是个什么都可以改的。我第一次听到的笑话就是听到一个有关爱尔兰人笑话，就需要几个爱尔兰人才能转灯泡，这样把灯泡转下来，就是爱尔兰笑话。后来没多久就听到，反正笑话可以随便改。所以后来说，你知道需要多少个 Aggie 才能够转那个灯吗 ？Aggie 是美德州农工大学的学生的简称，啊，德州农工大学是，反正没有美国人在场啊，这个反正美国人也不会看啊，所以。Aggie 呢？我学生后来去念德州农工大学啊，他说老师真的耶，我们就叫被叫 Aggie 耶。我说早就有了，你老师上课能不能好好注意听嘛？老师讲 Aggie 笑话，到美国听的第一个笑话就是 Aggie 笑话啊。那些人学生叫 Aggie， 因为是 Texas Agricultural and 什么 Industrial 还是 Technical College 还是 University， 所以中国人就简称德州农工大学，然后呢简称就 Aggie 就 Agricultural 的 Aggie 这样啊。那 Aggie 呢就被讲成笨到极点那个，那现在台湾大学那么多，还没有人发展出那种 Aggie 笑话，你知道吗？啊，不好讲了，这一讲反正要剪掉，就不要讲啊。好，就是所以说 Aggie 的校门口有一家店专门卖人脑，啊，专门卖人脑啊，然后就说，哎呀，这个人脑多少钱？然后这个是爱因斯坦的脑子，用脑过度。所以这个脑子很便宜，因为是二手的，太便宜。他说：“那这个呢？啊，这个是什么的啊？中等价位。他那你们最高最高价位是什么？他就这个脑子。他这是谁的脑子 ？Aggie 的脑子。为什么那么高呢？因为从来没用过。
很好笑吧？哎，用中文讲还是很好笑的啊。所以有时候我就把它改成在台大新月台那边卖，有一天要增加一个店卖脑子，啊，那谁的脑子呢？台大的脑子，为什么呢？因为没用过。我觉得蛮好笑的，给大家当做那种什么新生训练的时候或者毕业典礼的时候，啊，希望大家不要让台大开有开成这家店的可能性这样。这种叫概念店，你知道吗？什么都没有，只有概念。啊，不是股票有概念股吗？我每次听不懂什么叫概念股，是不是买空卖空的？啊，我们就开一家概念店啊，什么概念？没有啊，你进来你自己发展一个概念，就写个大问号这样子。Concept store 啊，你们这卖什么？我卖概念。概念是什么东西？嘿，你不念台大你不懂啊，念完4年再进来你就懂了。酷吧？你就进到一个地方，然后你卖什么？概念。厉害吧？哼。啊，那房间连布置都不用布置，你就是派一个人住守在这儿。那你干嘛呢？也没收音机，我们不用，我们卖概念。那你概念是什么？你问这问题，你就不必进来，酷吧？很像哲学系或数学系人做的事情。啊，上学期有一个数学系同学写了一个数学系的所有的笑话，我一个都看不懂的，但我觉得一定很好笑。啊，我说我没办法给他分数，我说我真的很难给你分数，我只好给你最高分。啊，给你最高分就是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意思。你不要太高兴这样啊，我说无限大跟无限小好像也是一样的意思，不是无限大加一嘛，就是最高分的意思啊。那无限大不必加一，那我要给你加一，那你是怎样？那无限大减一吗？好了，就是有时候孙老师已经到了这种血糖太低，然后讲话已经有点不知所云的地步了啊。希望大家知道，反正你们都会知道，你们这些人留着不走都是知道的人，那些人中间走了都不知道在讲什么。说具有竞争性跟高人自觉高人一等的这民族笑话啊，这个高人一等 one upmanship 是不是高人一等，我也不太知道，我查了也查不太到。那族群笑话为什么有这个因素？他认为啊，这个研究认为族群笑话应该是从现代工业社会状况来解释，而不是个别笑话的独特问题啊，个别社会的独特问题。社会学家很喜欢这样的啊，因为社会学一本经典著作在1950年代左右，1956年出的叫《社会学想象》。这本书大陆有一本，台湾有一本，啊，译名不太一样。台湾叫《社会学的想象》，大陆叫《社会学的想象力》啊。这本书呢，这经典地位是真的不用讲。那这大部分人抓到这本书的要点，就是说，所有你认为是个人烦恼的问题，其实仔细去推究，都有社会的因素在背后运作，所以通常不是你个人的问题啊。像我教的爱情社会学，你觉得只有你失恋很痛苦，嗨，那你真的是失恋次数太少了。多失恋几次你就知道失恋真的很痛苦啊，但是不是只有你失恋，懂吗？失恋真的很痛苦，不会下一次失恋比这次失恋容易一点。就有人问非常外行的问题，老师我是不是多谈几次恋爱以后我将来就会比较那个，我说你是不是什么边际效用递减吗？你这经济学骗了你吗？哪有这种事呢？啊，每一次失恋都不一样啊，每次对象不一样啊，所以那失恋是不可共量的，讲出来非常有学问的知识这样啊，学生听完佩服不已啊啊。哎，有时候我觉得是我糊弄你，还是你糊弄我啊？所以族群笑话从现代工业社会开讲起哈，不是从个别社会，就是这种一般社会学的基本的概念这样哈。第二个，它不论是平时跟战时哈，我们这代人哈，我从我开始就没有碰过战争，我只听说过战争。你们这代人更不用讲，你们战争都在游戏上面啊，所以你们碰到很多战争，你们杀了很多人，可都在游戏上啊。如果以那个论你杀的人的次数来讲，那不得了，你比历史上所有人杀的人都还多。好，那在族群笑话反映出一个社会的社会跟地理跟道德的界限，以及该社会的权力结构。取笑一个社会的边缘族群或暧昧不明的族群，可以强化彼此界限，降低暧昧不明所造成的威胁。有时候你不知道那些人来干嘛呀，你觉得你是这个社会的主人啊，所以有时候你看到那些长得跟你不一样的颜色味道，可能跟你不一样的人，你觉得那些异类他来干什么啊？有的时候我们在国外，你有出过国，你就知道这种歧视是非常非常不舒服的，啊，我自己以前在台湾生长，没有碰过类似这样的问题，啊，台湾顶多就是你是台北人啊，台北人干跳这样啊，你们台北人最奸诈，可是我也不是天生台北人呐，我奸诈也是被台北人训练的啊，啊，或者被你们这种乡下的土包子给衬托出来我们的奸巧啊，就你们太不奸巧了，所以我们只好奸巧，不然我们怎么活下去在台北，啊。所以那个到国外去以后就发现，哇，作为一个这种出国的人啊，尤其在白人社会里面，人家都觉得你很奇怪啊，觉得你们是不是佛教徒？我说哈，
我不信教啊，你不认为有灵魂，你不认为上帝，不认为灵魂太可怕，那七月的时候会有啊，啊，还一堆灵魂出来，那就觉得你神经病这样，觉得你们不信教的人都好奇怪的，啊，最近我有大陆学生跟我通信这样哈，大陆学生最近又那个信如海潮般涌来这样哈，也蛮有意思，那他们就讲到，也有人讲到这个问题，有人想留学，我现在变成大陆学生问问题的窗口这样。有一个大陆学生跟他爸、跟他外婆来台湾玩，玩得非常快乐，然后买了一个东西，导游跟他说可以退钱，什么可以退钱，他买回去不满意退钱，结果对方说要扣10%，他竟然写信来问我说有没有这回事，我就变成台湾观光局代表了，我觉得，我只好回答说对不起啊，我没有在台湾买过东西，我这样讲也不对，我没有用观光客的身份在台湾买过的，我不知道退10%这件事情。我说你把相关资料检具好，你写信给我们的观光局，我相信他会给你一个很好的答复，啊，连这个问题也问我哎，我这忽然间不知道，这是该很高兴还是该很难过，还是我是不是连那个什么大桶油的那事情都得准备好一个声明，啊，以大桶油掺假油事件告大陆同胞书，啊，这以前蒋公才会写的东西啊，我现在都要学会写这个，啊。好了，回到这个故事来啊，我觉得好奇怪这样啊。当然有时候有一些，这叫什么？虚荣呐 啊，在街上被认出来，然后要求照相、要求签名这点，我忽然间觉得跟志玲姐姐是一样的程度啊，这就非常虚荣这样啊。好，第三个呢，俗心笑话常常以某个人愚蠢或者或精明或者奸巧或者吝啬啊，大概就这四个。我常常说佛教说人有三毒，贪嗔痴，大概除了嗔生气以外啊，贪跟痴大概都算啊。所以呢他就整理了一个，这到目前为止整理了非常好的一个表啊。最左边的一栏啊，叫做 Countries where both stupid and canny jokes are told 啊，这是那国家有两种的那个笑话的啊。那第二栏只有那个愚蠢笑话，第三栏是奸巧笑话。那在美国啊，波兰人通常是愚蠢笑话的这个对象啊，那奸巧人呢，就是犹太人、苏格兰人跟新英格兰人啊，这是美国最早的那个英伦十三州的人，这是美国的情况啊。那意大利人也是被认为是愚笨的愚蠢笑话，还有葡萄牙人啊。我一直很好奇，在香港有没有关外英国人的笑话，跟在澳门有没有关葡萄牙人的笑话？啊，被统治嘛，就被统治，你一定有很多很不爽的地方啊，那不爽的地方一定会发表出来啊，或者口头传承啊，啊，或者反过来，香港统治者英国人有没有对于华人的一些笑话，跟葡萄牙人有没有对于那个葡萄牙人是历史上很奇怪的一个民族，因为他是最弱的殖民者，统治了澳门，结果澳门没有一个人讲澳门，几乎没有人学葡萄牙话，香港大家都讲英文。澳门没有，你说啊，葡萄牙话不流行，对啊，他们唯一留下来的最大的东西就是葡式蛋挞，啊，这是葡萄牙人对文明、对于东方的最大贡献。好，那加拿大地方呢，愚蠢人叫 Newfies， 就纽芬兰人，啊，叫 Newfies， 然后呢，尖巧人也是美国人啊，不是犹太人、苏格兰人跟 Nova Scotian 这地方的人，啊，加拿大是我认为世界上全世界。真的身份认同很糟糕的地方，有一阵子台湾人认为是台湾的问题，我觉得那才不是。我的加拿大同学自己都说，他们身为加拿大人最困扰的就是身份认同的问题，因为全世界其他人都认为他们是美国人。啊，那我说你们的英文跟美国不是差不多吗？他没有，有一个非常重大的差别啊，就这个字。啊，你叫人家念这个字，你就知道他是加拿大人还是美国人。我说怎么差别呢？他说你念一下这个字。我说 about。他说对，你看你学的是美国发音。我说你们加拿大人会念不一样。他说对，我们会念成 about。我告诉你一个诀窍了吧，通关密语懂吗？这是加拿大人懂吗？你要学英文老师的时候，说你可不可以念一这个字给我听，你就写这个字。他念成 about， 说哦对不起，我不是请加拿大人，哈。教你人生的智慧啊，不要被别人家骗了，人家以为你 new face 这样啊。好了，所以加拿大是这样哈，到东方加拿大东部跟特别是安大略省的人，加拿大西部的人呢，认为愚蠢的人是乌克兰的人，还有冰岛人，啊，
然后呢，尖巧人一样是犹太人，一样是苏格兰人，苏格兰人才惨呢，在这边被认为是尖巧人，在其他人被认为是笨人啊。好，那墨西哥人呢，认为这个地方的人啊，尤加敦半岛的人啊，或者尤加敦省的人是这个笨人，那尖巧的人呢，就是 Monterey 那边的人啊。这边有一个西班牙文老师的西班牙文不好，怕到时候登出来以后被西班牙人耻笑，集体写信给我，叫我不要再念了，我就麻烦了。另外，哥伦比亚这是南美的哥伦比亚啊，不是本人的母校啊。哥伦比亚的人也有啊，从哪个地方来的人啊？那英国呢，在英格兰地区，英国的英格大英国协不应该，大英王国 United Kingdom 啊的 England， 本人呢是爱尔兰人啊，被笑愚笨的。那尖巧人呢，苏格兰人跟犹太人，你看苏格兰犹太人稳坐榜首啊啊。那威尔斯人呢，也是爱尔兰人。然后另外一种人，尖巧人也有这个苏格兰，也有犹太人。然后还有一个叫做 Cardis， 从亚维农来的人，啊，这我欧洲历史不太好啊啊。然后苏格兰人呢，也是爱尔兰人，觉得他是愚笨笑话的对象。然后那个聪明笑话的，就是 Aberdonians， 这在哪里？亚伯丁人可能是。另外还有犹太人，啊，那在爱尔兰呢，这被人家认为这个常常嘲讽他愚笨的对象，他们的愚笨人呢是 Carrymen。这在哪里我就不知道了啊，你可以唱我查一下。然后尖巧人呢还是一样 ，Scots 跟 Jews， 啊，好，法兰西啊，文明了吧？法兰西认为愚笨的人是比利时人，啊，比利时也讲法语啊，比利时有个地方讲法语，有个地方讲 Flanders 啊，不太一样，那地方非常小，你坐火车从阿姆斯特丹到巴黎，不小心睡觉睡过头了，然后就经过了一个国家，啊，我们从大概就是他那个距离大概就从高雄吧，坐高铁到台北。啊，你譬如说台中就是一个国家，那就不然不就经过了台中，台中国啊，像这样，所以欧洲有很多小国啊，你不能在欧洲坐火车，千万不要乱睡觉，因为不小心就睡过两国这样啊，这是不太好的名声。我睡过两国哎，这样啊，这不太好。啊，另外一个叫 Win-Win 啊，就是法裔的瑞士人啊，然后那个尖巧人就是亚维农人，跟上面那个一样。在那个威尔斯那里，苏格兰 Scots Jews， 你看都一样。那欧洲人真的，那荷兰 Netherlands 啊 ，Netherlands 这个荷兰有几种说法，一个叫 Netherlands， 一个叫 Holland， 啊，我曾经问过说，那他们自称什么？好像比较喜欢 Netherlands， 我们叫荷兰人，没叫做尼德兰人啊。我们都说荷兰呢，对不对？那个有一天网络上传了一封信呢，说都是郑成功害的，这样哈、啊，他介绍荷兰的社会福利有多好。然后就说，要不是300年前郑成功干的那件事情，我们现在都是荷兰人，我们享受那个福利啊。那篇文章非常好笑，我现在讲起来没那么好笑，尤其现在4点半以后讲就更不好笑啊。我的笑话到4点半以后都缺乏那种血糖啊，可以这样讲吗？或者笑话里面的笑糖应该有一种那种能让你笑的那种元素，我们该发一个版一个名词，这样是有点，但是已经笑不太出来，自己都讲不太出来。在德国啊 ，Ostfrieslander 这些人是所谓的笨人 ，Schwabian Scots Jews， 你看又荣获冠军这样，所以我想 Scots 到 Jews 跟那个犹太人到台湾来，一定觉得很不爽这样。我们不认为他们很聪明啊，我们认为台北人比较聪明，你算什么？天龙国人才厉害，你没碰过啊。我一天到高雄去，到燕巢乡啊，结果我到学生家去，他们家旁边有个庙叫天龙庙，你相信吗？天龙国人逃不掉天龙庙啊。啊，意大利人呢是南一方意大利人被认为是愚蠢的啊，米兰人呢，这个叫 Genovese， 这叫什么？热诺亚人是吧？啊，那地方的，还有 Florentines， 翡冷翠人啊，这徐志摩的翻译，一般翻成佛罗伦斯 ，Scots 跟 Jews 跟这个 Levantines 不知道在哪里啊，这些人是认为聪明人，可见意大利聪明人非常多啊，然后认为的聪明人啊，笑话里面的聪明人应该这样讲。那瑞士人呢 ？Freiburg 的人是所谓的笨的，然后 Jews 啊 ，Genova、Valois 这些人啊，西班牙啊，从安达鲁西亚的某个地区的人是常常是愚蠢笑话的对象啊。然后其他的 Aragonese 跟 Catalan 这些人啊是另外的，所以这些他都做了一下。那妙的是什么？如果我们认为他讲的是对的，那，哎，那在哪？不在这儿吗？啊，在这儿。你看那个苏联下面有一个 China，
我看了这个以后，我就全身发毛。为什么呢？你看他 China， 那 China 人认为呢，愚蠢对象呢是什么？山水，哪里呀、啊？我完全不知道。好，那他认为聪明人是哪里呢 ？People from 山西，上海吧。如果他的中国资料是这样的，我们觉得不太合的，那他的其他国家资料我们为什么要相信？你懂我的意思吗？像维基百科就是，我都建议你们用，我自己也用。可是呢，在我很有专长的那个条目下，我看维基百科就觉得不怎么样。可是我完全不懂的地方，我觉得它很怎么样。这不是很，你了解我的意思吗？哈，你到底要相信他到什么地步呢？你也不可能不相信他，你知道吗？可你要相信到什么地步，这是我的很大困扰。像这种文章也是，我们有时候看电影，对不对？然后就看到那个电影里面的人讲外国话，他听不懂，他就写 Russian， 譬如说啊，讲俄国话，啦啦啦，你也不知道那真的俄国话还是假的话。等他开始讲中文的时候，你就听懂了嘛，对不对？老外听不懂，我们就听懂了嘛。然后有一次我就看到一部电影，一个人讲国语，另外讲广东话，两个人还能沟通。我想这现在是怎样？那对他来讲都是 Chinese 啊，你知道吗？有些广东人认为他讲的是 Chinese 啊，那老外不知道，也就是 Chinese。那那广东话跟那个大部分是不能沟通的嘛，啊，所以我以后看到这个电影说啊，他在讲外国话，这样开玩笑，这不好莱坞骗人的话嘛，啊，有时候我就会问懂另外一个语言，我说你懂俄文吗？他懂。我说那个讲话是真的是俄文吗？他腔调有问题。啊，那有些人也是要讲台语啊，那你在看国语电影里面的台语，那有的台语也是问题很大呀、啊，那听得懂才怪啊，但只有导演听得懂吧？啊，那他讲台语啊，那有些人没有练得很好，有些人确实练得很好，像上次谁，席琳迪翁，在大陆中那个央春节的春晚，唱了一段中文的《茉莉花》，是吧？唱的真的还不错。但是有时候会有一些音，你仔细听你就知道，他会唱歌唱没有什么问题。邓丽君也可以唱日文啊，虽然他在日本待过了哈。你要唱某个语言的那个不是太难的事情。你有时候人家劝你学语言就去唱卡拉 OK， 那也是一种方式。但是你因为音乐有调调，你很容易抓到日常生活的调调，你真的要靠不断的听才会抓得比较准这样啊，不然的话你就会有一个腔调。有个腔调其实不是坏事哈，尤其在这种多元文化的时代啊。好，所以刚刚那个就是中国那个部分那山水人，我怀疑那是不知道访问了几个广东人，广东人这样讲的。可是广东什么地方叫山水？这个有现场如果有人可以解答，我就还可以，不然就要等到这个看录影的人啊，那个就告诉我到底怎么一回事。好，那在210页这个表格就很详细啊，但目前为止无出其右者，别人做研究也很难研究。但是我们刚刚讲到一个漏洞，就如果他中国是这样研究，其他地区他的研究可能也有一些破绽，啊，可能有一些破绽啊。那他有这个表3.2，族群笑话跟语言啊。他第一栏也是 country where jokes are told about allegedly stupid groups 啊。那这些国家讲这些笑话的国家，那 language of joke tellers， 如果他讲的是英文的话，那个他认为愚笨的笑话里面。那个认为愚笨的团体呢，就是爱尔兰人，在英文啊里面。然后 language or language spoken by the butt of the joke， 这 butt 是开玩笑的对象 ，butt 啊 ，butt 好像屁股也是这个字，是不是啊？还有 nature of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 language of joke tellers and that of their butts 啊，像爱尔兰人啊讲的英文基本上是一个语言。那是对他们来讲，我再有一个段落，那个笑话我完全没办法讲，因为他用的英文不是我们习惯的英文啊，好像是 Irish 还是什么这样的哈。那法国也是一样，他们用的是法文。那在荷兰呢，比利时人用的是 Walloon 这样子的语言哈。那在德国呢，用的都是德文，但是有的叫 Low German 啊。你在台湾那么小地方，你都还是可以知道哈。我也是碰到一个老外，那老外讲国语有台湾腔。我觉得好酷这样哈，我说你是来台湾很久吗？你在哪里学的国语？他说我在高雄学的国语这样哈，所以他的国语很怪很怪的一个台湾腔。可你如果不看到他人，你以为是一个高雄人，然后高雄的出国一阵子再回来的人那样的高雄人，你懂吗？不是真的高雄人啊，
但是那个很怪很怪，因为大部分的那个老外的那讲国语，我有时候都还会学一下这样哈，那还蛮容易学的这样哈，可是那个人就很难学，他那台湾腔国语好可爱这样，我就碰过这么一个这样啊啊，他一直觉得为什么你们我到台北来每次讲国语，大家都这样很好奇的看着他这样啊，他现在应该知道原因了这样。好，所以这个表格你也说了一些这些国家跟他语言之间的关系这样啊。所以这个表格也很长哈，一直到212页嘛，对不对啊？然后它有一个就可以用英文翻译，就可以用中文翻译，在表 3.3 212页啊。他讲说笑人跟笑柄，笑柄就是那 butt of the joke 这样哈。那说笑人通常是中心的社会上的主流的或中心的人，譬如说我们在台北讲那个乡下人的笑话啊，天龙国讲别的笑话，不过那别的笑话也会反扑嘛。天龙国笑话就是别的地方能反扑讲我们这台北人的笑话，所以中心跟边陲的问题，那边陲反扑了，中心人有时候也变成笑话，这是现在情况。另外，说笑人通常在主流文化，然后笑柄通常是衍生文化。我们在讲民国初年的笑话的时候，有讲到很多，只是因为你对文明状况的不熟悉啊，就被那个，那就是主流文化跟你这个中心跟边缘，主流文化跟衍生文化的问题嘛啊，像我记得那个笑话讲说他。看着牧师每次戴上眼镜，然后就会讲，就认得那个圣经上的话，他就到眼镜店配眼镜这样哈，因为他完全是文盲，他以为配了眼镜就会认得字这样哈。那说笑人通常是在都会，笑柄通常都是乡村的人，说笑人通常是有技术的，笑柄通常是无技术的。然后那个说笑人通常是白领，然后笑柄通常是蓝领。然后说笑人通常是移动的、创新的，笑柄通常是稳定的、静止的。然后说笑人通常是竞争的，啊，说笑柄通常是垄断，还有。说笑人通常是市场成功的，笑柄常常是政党权力，所以我们到了政治那一章，好多笑话都是跟换了谁都可以的，啊，只是他做了愚蠢的事情是不是一样而已。另外呢，诙谐肮脏的类型，这有的就很难翻成中文，所以我就放在这里这样，啊，那另外一个叫你看这上面的这个两个分类叫 public dirtiness 公开的肮脏，跟 private 或者是 personal dirtiness。跟私人的是公开的跟私下的这种一个分类的判准。从第一栏来看，叫 dirt produced by humans and animals， 就由人类或由动物所产生的肮脏，跟 artificial dirt 跟 dirty pest 啊，这个是人工产生的，跟这个肮脏的这 pest 是什么东西啊？好吧，你们自己查字典，我一时忘了。好，所以在第一栏啊是人。跟动物产生的是公开的那个，就 jokes about sewers， 恶心笑话啦，这是有关下水道的啦，有关 cesspools， 好像 cesspools 是什么？反正这几个字 ，septic tanks 哈 ，rotor man 哈，肮脏笑话。不，同学有人写鼻涕的笑话吗？我出现第二次的时候我就念不下去了嘛啊，所以你知道这个鼻涕笑话比性笑话有时候还恶心，这话等于同语反复，就是恶心嘛。然后另外一种呢是 jokes about excretion 排泄物的笑话啊 ，expectoration 这不知道什么意思啊，这意思没查 ，coprophilia 跟 coprophagy 这样哈、啊，然后这个就是所谓的屎粪笑话 ，scatological jokes 啊，这是通常会发生在小学生啊，他们很喜欢这种屎粪笑话这样啊，所以你看那个整人玩具里面呢、啊，也有那咖啡上面可以摆一坨屎啊。人家是那个咖啡拉花，你在人家咖啡上摆一坨屎这样。然后听说台湾有一个餐厅，在全世界有名的餐厅是什么？厕所餐厅，是不是在西门町？是吧？我有一天经过，人家问我说：“你要不要去吃？”我说：“坐在马桶上，然后端出来的菜在马桶小马桶上，这怎么感受都怪怪的。”我觉得那要冲水吧，啊，我就没去。可有一天就在那个 TLC 这个频道上就介绍这个餐厅，还全球有名餐厅。说还要开到日本还哪里去什么之类的啊，厕所餐厅，然后坐的椅子就是马桶，然后端上来的那个什么炒饭什么饭都在那小马桶上面，你要拿那个马桶刷来吃饭吗？好像不是啊。好，那另外呢，这个 jokes 人工脏的就是 garbage can 就是垃圾桶啊 ，trucks 啊那个垃圾车啊，这应该 garbage 那接下来。啊 ，dumps 啊，就是排泄物了啊，啊 ，rodent control 啊，还有这个 presence of all flies, cockroaches 啊，苍蝇啊，蟑螂啊，这样哈、啊。另外一种笑话私下 jokes about affinity of a general dirt, oil,
啊，那个油渍啦 ，grease 啊，那脏兮兮、黏兮兮的头发啦，各位男同学都还好啊，有些男同学真的那头发黏到，我都觉得说同学你是抹油太多，还是好几天没洗澡啊，很可怕的这样哈。对啊 ，dust 啊，然后不喜欢水啦、肥皂啦，哈、啊，这个消臭除臭剂啦，然后 present bugs, fleas 啊等等啊，这个大概视觉笑话啊，会很恶心啊。不过是迪士尼频道还是什么，也做过一次有关蟑螂的电影啊，啊，好像还觉得没那么恶心。有一个人跟一堆蟑螂这样，啊，那听说是特效，因为蟑螂不太好控制这样啊，有这么一个电影，我不太记得名字，这样啊，那蟑螂还可以让它撑着不会掉下去，然后等走了，哇，蟑螂一声，嘣，它就掉下去了。我看到这种片段，然后蟑螂可以帮他很多忙，这样啊，那是要替蟑螂污名化，我想一定是蟑螂工会提出来的啊，有工会就可以保障你工作比较有稳，比较有保障，这样。这讲什么话，也是同语反复。好，那族群笑话举例啊，我们就来讲一段，213页 ，There has been a temporary slowdown in Poland's space program。说波兰的太空计划啊，因为有些事情被阻隔了。为什么事呢 ？Their astronaut 他们的太空人 keep falling off the kite， 一直不断的从风筝上面掉下来。所以他们的太空计划是用风筝的啊，可是有那种飞行翼啊，大一点的嘛，对不对？但是一般人是坐火箭，就是讽刺波兰人。好 ，Wieckowski 这是一个波兰名字 ，was arrested for rape。他因为强暴了被逮捕了。Don't worry, said the cop. 啊，那个警察就跟他说，别担心啊 ，We'll treat you fair. 我们会很公平的对待你。We'll put you in a lineup with an uniformed policeman. 我们会把那个没有穿制服的警察跟你排着站在一边，让人家指认啊。各位看那个外国电影都有这样，我们在台湾好像没有这样啊。好 ，They did. 他们确实也做了。They brought the victim in， 就把那个受害者带进来啊，来看那个到底谁是加害人。Wieckowski saw the woman, pointed to her and said， 就看着这个 woman 就指他说 ，Yes， that's her， 就是她。这个笑话如果是用演的是非常好笑的，因为通常你要被指认，不是你去指认别人，所以他连波兰人犯罪都不知道是别人要来指认你，不是你来指认你强暴了谁。所以这样等于认罪，啊，当然从性平会的角度来看，这笑话是绝对不能说的，这笑话实在是污蔑到或侮辱到这受害者啊，这不是一个好事。虽然你觉得这个笑话听起来像在那个讽刺这个加害人，啊，但是啊，这笑话有这个顾虑，这样哈。好，第三个笑话说 ，A Maine farmer， 缅因州的农夫啊，这 Maine 是缅因州 ，with a reputation of frugality， 非常小气啊，著名的小气。Which was more than local 啊，而且这名声好像是啊 ，which was more than local drove up to the general store， 就是他的小气名声在外啊，不是只有当地人才知道。他有一天到杂货店去买东西 ，general store 就是杂货店。He halted his team 啊 ，dismounted 啊 from the wagon 从车上下来 ，halted his team 为什么叫 halted his team 我就不懂了。Entered and pressed。The time of day with those present 啊，就跟在场的人啊 ，entered and passed the time of day 啊，就跟在场一起度过那个时间啊。The formality concluded, he drifted over to the cooler and drank copiously of the ice water. 打完招呼以后，他就去喝了水的冰水。One of the resident loafers furnished him with the tobacco with a pipe, and another provided a match.所以有一个住户呢，就给他了一个烟草了哈 ，tobacco 啊，给他一个这个烟斗跟烟草。另外一个人给他了一个火柴。Then he picked up a handy bucket 啊，一个桶子 ，went out water his horse 就把他的马啊，给他马喝水啊。This returning 回来以后 ，he begged a daub of axle grease with which to anoint one of the wheels。回来之后，他带了一个油啊，让他的那马车的那个轮轴啊能上一下油啊。干嘛讲那么长啊？这故事，天哪，这不是测验我的英文能力吗 ？This seems to remind him that a tire was slipping, so that he asked the proprietor to lend him a hammer for a few minutes. 然后他发现呢，他的轮啊有一个 tire 是什么 ？tire 不是平常
这不晓得是什么，就是松了，他就需要借个东西来修一下。While the obliging storekeeper was searching his stock for a hammer， 啊，这个店的主人在找那个榔头啊的时候呢，the visitor made a light but satisfactory luncheon of cheese sliced from a cube on the counter, a couple soda crackers plucked from a handy barrel, and a few segments of dried apple。反正那时候就有人在那个台子上拿一些东西啊，这些什么干的苹果啦，等等的东西啊，这都不是重点。Apparently he could think of nothing else。那这些事情完了以后，他不知道能够再做什么。He had mounted to his seat and was driving away when the storekeeper hailed him。他想没事做了就回家好了啊，没回家的时候店主人就这边就叫他。Say Bill, Bill, he called out, if you should find later in the day that you've lost your purse, remember, you didn't have it out while you was here. 这当然文法是不对的。他说 Bill, 等你回家的时候哪一天发现你的皮包掉了、记住哈，你不是在这儿掉的。这笑话要讲那么长。好多字我都不认得了。上次打的时候还查过，现在都不认得了。反正这也不是重点啊，这是也是耻笑这个笑话。不过这是讲缅因州的人啊，这不是讲那个。那纽西兰他还举了一个族群笑话，我把它列出来。Did you hear about the Maori？ 纽西兰毛利人啊，那原住民啊 ，whose library burned down？ 你有没有听到一个毛利人他的图书馆，他的书那个书书房应该这样讲啊，或者书房自己家里的书房可以叫 library 啊。书房被烧掉的事情。Not only did the fire destroy both books, but worse still, he hadn't finished coloring the second one. 他说，不仅这个把两本书都烧了，而且呢，他第二本书还没有完全涂上好颜色。这什么笑话？书不是用来看的吗？为什么是上色的？像这笑话我就有点不太懂，这可能要看到画面才懂。好了，就先上到这儿好了，再讲下去，芬兰人也要得罪了。好，那我们回到上礼拜那个讲这个族群笑话啊，美国人是拿波兰人为这个笑话的这个主体这样哈，我这礼拜不知道碰到谁就跟我讲这个事情，我说啊那是叫做族群笑话这样啊。好，那纽西兰的族群笑话啊，讲到毛利人啊，讲到说 Did you hear about the Maori whose library burned down？ 你有没有听到一个毛利人他的library 有时候是图书馆了，有时候就是书房的意思了哈。那当然，你书房的书要够多了啊。如果书不够多，就不叫 library。Not only did the fire destroy both books, but worse still, he hadn't finished coloring the second one。这样哈，就是说他是拿书来画画，拿来涂颜色的，并不是那个，而且他只有两本书。还有芬兰人的族群笑话啊，芬兰人喜芬兰玉啊，各位大概多少知道一点。芬兰人有名的就那几样东西啊，芬兰玉是一个，还有 Nokia 手机啊，好像也是另外一个啊。A gypsy in a sauna ordered cold water to be thrown on the stones so that it wouldn't be so hot。啊，芬兰玉的那石头本来就是很热的啊，但是有人要求用冷水把它降温。不过确实呢，你用冷水以后就会冒出蒸汽来，那个石头是不会变成那个的啊。这讲吉普赛人。A gypsy was given a 120-year jail sentence。一个吉普赛人被判了120年啊，关监牢。When asked how he felt about it, he said, "I'm very relieved. I didn't get life imprisonment." 啊，吉普赛人说，我真高兴啊，哈。因为至少不是终身监禁，120年还不是终身监禁，那个叫什么啊？这都是那德国的族群笑话啊。德国族群笑话呢？这个 Ostfrieslanders 啊是被讽刺的。Visiting Swabia 有点像我们这边的天龙国这样的啊。Having been forbidden to climb up the Fernsehturm 就是电视塔啊 ，TV mast 啊。They used to stay up there all day, trying to feed the helicopter. 他们以前都站在那上面，目的就是在喂食给这个直升机啊，所以这是很外行的人。不过这个画面呢，看起来非常像金刚的这种啊经典画面啊。好了，那这个我就不讲这个，这个离我们其实都蛮远的哈，所以我才会觉得奇怪说，
欧洲人或者是欧美人士，很多人研究族群笑话，可是好像在东方族群笑话就显得非常非常的少这样的哈，不知道是大家都不讲还是都没有去收集啊。那特别要讲一下犹太幽默，犹太幽默呢，犹太人跟我们社会的关系会比较淡一点哈，因为犹太人在台湾不太容易看得出来，在美国也是，不在中国大陆也是，在其他世界各地都是，只有就是在东方国家哈，或者是儒教文化国家，犹太人是一个很奇特的隐性的民族。在美国，在大都市里，犹太人非常非常的突出，像纽约啊，或者纽约的很多知识分子都是犹太人啊，喜剧演员很多也是犹太人。那犹太人在东方就很不清楚啊。我们大概碰到跟犹太有关的哈，就是 bagel， 可台湾的很多 bagel 做的根本就不像这样哈。还有呢，你如果上台大开放式课程网站，哎，顺便自助性行销一下。由于一位老师好像教了这个有关犹太文化的事情，这在我来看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一个啊，台湾没什么犹太人，怎么有人研究犹太啊？这个我哪一天有空跟好要好好去看他课程请教一下。好，那这犹太人呢，很对于自己的笑话非常非常的自豪啊。你在英文里面哈、啊、网站啦、啊、或什么可以看到很多犹太笑话，我有一本大黄书叫《犹太笑话大黄书》，好大好大一本这样哈、啊，都是讲犹太笑话。后来发现有些犹太笑话呢，变成了学术上的引用的笑话。我在这堂课应该有讲过在路灯下找钥匙的故事，有没有？没有，再讲一遍也没关系啊、嗯。这个呢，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呢，是在美国念研究法的时候，老师讲的一个故事啊，说啊有一个人啊，这犹太笑话常常不会讲说有一个犹太人啊，说有一个人呢，他喝醉酒了。喝醉酒了呢，就在路灯下面，路人看到他在忙，说你在干嘛呀？找钥匙啊，啊，那你为什么在这边找钥匙？钥匙掉在这儿啊？不知道，喝醉啊，不知道钥匙掉哪。那不知道钥匙掉哪，你干嘛在这儿找呢？哎，这酒喝醉酒的忽然间有点醒了，就说，因为这里有路灯啊，啊。那这个笑话我讲完了，从来没有一个人问过我任何一个问题，也没人这样接着讲啊。有一年我在某一个学校的研究生，啊，研究生的一个座谈里面，我就讲到这个笑话。结果有一个研究生非常困扰的一直看着我，然后等我讲完，他就举手说：“请问他钥匙掉在哪里？”我后来对那个学校的研究生的程度感到非常的紧张，这样啊，然后别人也这样一副那种，对呀、啊，钥匙掉哪里？我忽然间，这是研究所吗？好，那这个呢，就是后来我念书念多了一点，发现这就是一个犹太笑话，啊，这是个犹太笑话啊，所以我们接下来稍微介绍一下啊，这个犹太笑话这样啊，那犹太笑话呢，他说有几个特色啊。这个我们先把特色讲了，这是从那个书上的一个叫荒谬的逻辑啊，荒谬的逻辑呢，某种程度叫无厘头了，那没有逻辑推论可言的啊。另外是矛盾逻辑，可以推论的，但推论完了呢，很矛盾啊，这跟你在学逻辑的时候都不一样啊。这第二类在215页这里，那第三类是明显不可能的啊，这绝对不可能的。第四类是政治幽默，第五类是犹太逻辑的幽默啊。这个有点像中国禅宗的公案啊。我们先从第一类啊，举一个例子给你听。So a man is lying asleep in bed with his wife one night when she wakes him saying, "Close the door, the window. It's cold outside." 啊，就这个人跟他太太在睡觉一天啊，太太觉得很冷啊。有的人晚上睡觉是开窗的啊。美国人呢，欧洲人啊、哦，我觉得开窗比较多，在台湾好像很少人开窗，当然也有一看。我以前在美国念书的时候啊，有一个学姐嫁了一个外国人啊，我的学姐大概160公分不到，那个外国人呢接近200公分，啊，那我们在美国学生宿舍睡的床是2张单人床大的，他的先生呢因为长几乎200公分，所以我那180公分的床他根本就没办法睡，所以他要睡对角线，然后他太太就选对角线中间的任何一边睡觉。然后他们呢，在很冷的天还开着窗睡觉，啊，到我们家来过圣诞节那一年，那天圣诞节非常冷，寒风刺骨啊，
我们也说在家很无聊啊，尤其那暖气一开啊，那非常干燥，就是说出去吧，出去了一下，才走没两步，全部人都回来了，啊，因为太冷了，你知道吗？我们那个我住的地方的街头啊，是一个教堂啊，圣诞节不管什么人都会去教堂，在美国这是一个蛮有趣的事情。哎，我们连教堂都走不到，就全部就回来了啊，那些寒风刺骨啊，晚上睡觉他们开着窗，那我就把床让给他们睡，我就跟我太太就睡在客厅啊。我们得把那个中间隔着门关起来，不然那个冷风进来很不得了啊！所以每次想到这笑话，讲到他 ，close window, it's cold outside. 然后 he grunts, 他就抱怨啊！你各位知道，有时候有些人已经睡觉了，就很难再起来。Goes back to sleep. His wife nudged him, 用手肘去顶他，说 close the window, it's cold outside. 这样啊，那 he moans 啊，又开始了这个抱怨呻吟声。Pulls the blanket closer and goes back to sleep. 继续睡，这老公继续睡。Now his wife kicks him firmly and pushes him with both hands. 用两只手推他。Go on, close the window. It's cold outside. 这是已经第三次了。你想会怎样呢？这笑话重点在这。Grumbling, he slides out the bed, shuffled to the window. 他就后来就好，就冲到那个门窗子那边 ，and bang down the open lower half. 那窗子是开了一半，啊，外国窗子是上下开的，把它拉下来啊。Glaring at his wife, he says, "So now it's warm outside, huh?"所以是 it's cold outside, 对，现在我把那个窗子拉下啊，现在外面温暖了吧？啊，当然那个意思不是外面温暖啊 ，it's cold outside 不是说外面怎么样，外面怎么样是强调里面，这个大家都知道，对不对？所以不是一个室外温度的问题啊。这个美式的这种笑话节目里面常常是这种逻辑啊。第二是矛盾的逻辑啊。哎，这个很长哈，哼。Rabbi 是犹太教的牧师啊 ，an elderly rabbi in Brooklyn， 布鲁克林区住了很多犹太人啊。布鲁克林区是纽约五大区里面，也不是最穷困的区了啊。那现在听说有布鲁克林区复活，那布鲁克林区特别有名的是那个布鲁克林大桥啊。布鲁克林大桥，各位家有要去纽约的话，你知道走的方向不要走错啊。布鲁克林区的大桥的走法是从布鲁克林走回来。走到纽约市，不是从纽约市往布鲁克林去走，啊，除非你住在那儿，啊，所以你真的要去观光，通常都建议你坐地铁到了对面那一站，对面那站马上出来，出来以后然后上布鲁克林大桥，然后往回走，这样啊，因为很多电影都演那个桥，啊，那桥非常非常有名的桥。好，那他是 leader of a devout and observant congregation that meet in a tiny storefront converted into a synagogue， 啊，犹太人很穷，所以他是把那个店面的前面。啊，把它翻修成为一个 synagogue， 是犹太教堂啊，所以这个每个崇拜的地方不一样。回教的我们现在翻成清真寺的英文叫做 mosque，M-O-S-Q-U-E 啊，那 temple 就是佛教的 temple， 那基督教、天主教的基督宗教通常叫 church 啊，所以这个崇拜的地方不一样，那个用的名词也不一样啊。好 ，suffers the greatest calamity that can befall a pious man， 啊，他忽然间碰到了一个很大的信仰的危机了啊。His faith begins to waver， 他的信仰开始动摇了。The more he reads of worldly disasters in newspaper， the more his congregation dwindles， and the more his own body gives in to age， the more he is beset by doubt concerning his own religious conviction。所以这个牧师呢，每次看到人类的灾难一发生啊，他的那个教徒就会减少啊，因为再也不相信这个世界中这个神所创造，犹太的神是叫耶和华啊，就是后来基督宗教的旧约啊。然后呢，他自己呢年纪也越来越大啊，然后就对这个他的宗教的信念呢也开始动摇。As he ponders his growing spiritual crisis, it becomes ever clearer to him.That his faith is not misplaced, he deserves a visible sign of its validity. 可是呢，他又相信啊，他的信仰其实是对的，但是他需要一个 sign， 一个可以看到 sign， 表示真的是有耶和华或有神明在那边注意着他，照顾着他。He has been pious， 他非常的虔诚啊，都很一直很虔诚。Has been 啊 ，He has been scrupulously observant 啊，非常遵守一切的这个教条教规定。He has been unwavering through the decade of his life， 一生都是这样啊，谨守的。And now he reasons in his time of doubt, he has earned
the reassurance that would ease his mind. 他希望找到一个让他心灵更平静的一个东西啊。Thus persuaded, he considered what forms his visible sign might take, and after weeks of serious reflection, he conceived what would be maximally appropriate sign. He should win the New York State Lottery. 他想好，如果真的有上帝，有这个耶和华的话，那么我希望他能让我赢得纽约州的乐透奖。啊，这个是犹太牧师跟人家不一样的。犹太人通常的一般的刻板印象都认为他们爱钱，啊，想发财想疯了这样啊，所以呢，他们那个犹太牧师在这里讲法就是一个笑话的梗这样啊，因为他是 rabbi， 不应该想着发财的事情，他竟然想着发财事情，以表示上帝的恩典在他的身上。Once he has risen to this point, he begins to fashion prayers that he recited alone.At first twice a day, then more often, and finally hourly. 后来他的那祈祷就加剧，啊，从这个一天一次到一小时一次。He says, "O Holy One, blessed art Thou, Hashem." 这是 Hashem， 大概是一个犹太文啊。英文在英文脉络里面，外来字或书名啊，都是用斜体字来表示这样哈。I will strengthen in my devotion and retain my piety. Indeed, go to my grave a man of faith.If only I should win the New York State Lottery， 就是说，假如我能够赢得纽约州的乐透奖的话，我会做一个很虔诚的人。这当然是跟上帝讨价还价了。这听起来只有中国人会做这种事情。这里讽刺犹太牧师都会做这样的事情，这样啊。好 ，four weeks and then for a month， 几个礼拜过去了，然后几个月过去 ，he carried on in this way， adding this special lottery prayer to his regular agenda of Jewish observance。每次在礼拜的时候，还是会加上这样子的祈祷，这样。Often continuing praying well into the evening with no result， 当然没有结果啊，祈祷到晚上都没结果。But he preserves both in fervor and in quantity， and finally, very late one night, he utters a prayer as he stands all alone in his synagogue。所以有一天晚上只有他一个人的时候，他还继续这样的祈祷，这样哈。Suddenly, he hears rumbling and observes a brilliantly pure light pervading the shabby building. 忽然间，他听到了一个声音，啊，嗡嗡的声音，然后呢，观察到有一道光，非常纯粹的光呢，啊，这个照进了这个建筑物。As he feeling the building itself beginning to quake, he hears a beautifully melodious voice seemingly coming from every direction saying, "So new, buy a ticket."啊，他说，那个天上的声音提醒他，那你就买一张乐透彩券吧，你要发财总得买一张乐透彩券吧，啊，这 Rabbi 你看小气到一张都还没买，你怎么可能中奖呢？啊，连神都帮不了你啊，啊，这是一个矛盾的逻辑，其实也不太矛盾哈。好，这是另外一个笑话，因为犹太教禁止赌博了哈，所以这不可能美梦成真的了。但是笑话就要把这些人的这个样子啊拿出来糗这样哈。好，那216页这个呢，这笑话是有一点，我可以用简单的讲，哎，这个不是那个笑话。纽约计程车司机也是常常有笑话的地方。纽约计程车司机呢，你看好莱坞电影啊，现在好莱坞电影的纽约计程车司机通常都是印度人或者巴基斯坦人啊。都不是美国当地人，有一阵子的计程车司机是黑人，啊，反正计程车司机怎么也都是社会上边缘分子这样哈，台湾去的或中国大陆去有些画家啊，在纽约很难生存啊，很多人都曾经做过计程车司机，啊，全世界各地大概计程车是一个入行门槛相对而言比较低的工作啊，你只要会开车大概就可以当这样的哈。好，那这个216页这个我就先跳过去好了。216页的第三个笑话就是他说有两个人啊，是不是两个人，有一个人在纽约叫计程车要开到芝加哥。纽约到芝加哥是非常非常遥远的，在美国地图就是从，如果只有美国地图的话，从一边开到中间那样的。啊，那么远的地方啊，能多久我不知道啊，没去过芝加哥啊。好，就要到芝加哥 Palmer House 这样，开了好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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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开到以后呢，也那个人就给他钱了。然后最后呢，在芝加哥刚好有两个人看到，有要坐计程车，
然后看到这计程车从纽约来，非常高兴说我要去 Brooklyn 这样啊，布鲁克林区。然后他的计程车司机说我不带，我不带你到布鲁克林这样啊。他忘掉他现在在芝加哥，他开车空的也是空车回去这样啊。但那就是把纽约计程车司机的那个恶行写出来，就是有些地方他不去的，布鲁克林区就是他不去的地方啊。台湾以前有人拒载短程这样啊，有计程车，现在大概不会啊。捷运开通以后，尤其信义线开通以后，哇，我跟你讲，公车大概也会坐的人会非常少啊，那尤其那条线啊。好，所以这是小黄不回布鲁克林区的一个笑话啊。那这个纽约人才懂的梗啊，其他人不太懂的梗，现在这种很难做成笑话。第三个，接下来一个应该不是第三了，应该第四了啊。这个标号可能有错，就是聪明的逻辑。说 A poor Jewish man stopped at the house of a rich Jewish man to ask, to ask or hand out 啊，是 ask for 啊，就打错了，这 O R 是错的，应该 for。Ask for a handout， 希望一个穷人啊，到有钱人那儿跟他求要钱啊，然后这有钱人说 ，I don't just give away money， declared the rich man。这有钱人说，我才不要就给你钱啊 ，But I have a gentile 是教外人士啊，不是犹太教的人啊。I have a gentile who mows my lawn and I pay him $20。You mow my lawn and I pay you $25. 所以我呢平常都请一个外教的人啊，然后帮我来除草啊，把它割草。因为美国人呢，你草地不割啊，在美国法律里面你是要犯罪的啊，所以美国常常请别的邻居来帮他割草皮啊，因为那是保持你的这个家庭环境的干净整齐是你的责任啊，不是别人的责任，你不能那样弄得很难看这样啊。所以这是跟台湾很不一样的地方。到德国更夸张，德国的屋主每七年要整修房子一次，这是政府规定。所以你到德国去看呢，那古迹啊什么都保养得非常好。为什么保养得非常好？因为他每七年要整修一次啊，这法律规定啊。台湾有规定什么房子要整修吗？没有，台湾是民主国家啊，你不爱整修随便你啊，那老街房子烂得很，那随便你，那不是他的事。在欧洲这种不民主国家啊，规定人家一定要七年整修一次，这不是妨碍人家吗？啊，怎么是民主呢？民主就应该跟台湾学习啊！我不做就不做，你能要怎么样啊？好，所以他说啊，那个人呢帮我割草的时候，我都给20块钱。这样好了，我们平平都是犹太人，那我给你25块钱好了。那个他这个穷犹太人很有志气啊，说 Let the gentile keep the job, said the poor. Just give me the $5. 说这样好了吧？你既然这样的话，你就让那个外邦人。啊，能保有他的工作啊，啊，你再给我5块钱就好了，这样哈、啊。所以原意是要鼓励这个人去靠劳力赚钱，这个人呢竟然不愿意这样啊。有一个类似的笑话，就是跟这个一样，他那个人后来就给他25块钱，结果那个人后来还是不做事，然后等那主人回来看到他原来那个人还在做事，他说为什么呢？他说你不是给他20块钱吗？现在我也给他20块钱，现在我就多了5块钱这样啊，类似的笑话这样，反正他不愿意做事的人还是不愿意做事。好，我们这堂课先讲到这里。好，回到这个犹太的这个幽默里面，那个政治幽默218页哈，218页，就讲到这个画家啊，在这个极权社会里面的痛苦，跟他如何表达这个他的自由思想。这当然，这个笑话不可能发生在那个国家，这都常常在另外国家。讲到苏联啊，218页政治幽默这里啊，政治幽默我们专门一节在讲，这里只是刚好举到这个苏联的这个。那苏联呢，在共产主义时代呢，要纪念这个列宁的伟大的事迹啊，很多极权国家都这样做的啊，都这样做。台湾有一阵子是这样，歌功颂德，对于这个领导人啊所做的伟大的丰功伟业，都是要做纪念的啊。现在时代不太一样。所以这些现在看起来都蛮迂腐的，但是在有一个时期，在我念书时期，这是很正常的事情。那这个列宁也是这样啊，就要纪念列宁同志在苏黎世的这件事情啊。他说呢，这个就像是这个它重要性呢，就像基督教里面的这摩西在西奈山上啊接受这个神的指示，然后有了十诫一样的重要性。然后呢，就要，于是呢，就他们就要举办一个画，就举办一个画，就要叫
叫什么 commission， 就是说他们要付钱给一个人画出一幅画，叫列宁在苏黎世。啊，你现在到中正纪念堂到哪里可以看到那个有几张那种典型的这种意识形态的那种照片啊？蒋介石跟孙中山坐火车，然后两个人隔着一个窗子这样互相对看，表示革命的任务的传承。那张画有传达这样的意思。你如果那两个人换成蔡明亮跟李康生啊，那又是另外的意思，懂吗？我们都答呢。什么金马奖，那你们呢，这样啊，就会非常不一样。但如果你把那个照片两个政治人物上忽然间换上两个艺术人物，这东西就很搞笑，跟有另外一层意思，这样啊。好，那他就要画这个列宁在苏黎世，这样啊。然后这个笑话很长了，最后他们就是不知道怎么办的结果，所以他就是画了一张列宁在苏黎世，画什么呢？画列宁的太太跟他的奸夫在一张床上，这样，然后画名叫列宁在苏黎世，这样。所以列宁不在画里面啊，因为列宁在苏黎世，所以他太太跟人家乱搞这样啊。这个画有很多这样的那个那些我不要哎，我们上次那个笑话啊，说这个前一阵子洪仲秋的事情还是什么事情，就说没有画面，对不对？讲得很大声说没有画面，结果这个同学就想出一个漫画，说你就画一个人在吃面，结果那个人就画了一个人拿着一个碗，然后。那老师说：“那你的面呢？你为什么没有画面呢？为什么没有画面呢？”啊，他没画那个面啊，就是讽刺那个检察官、军事检察官讲的话，没有画面，这样啊，这种都是这种政治幽默，这样啊。好，那另外还有一个犹太逻辑，哎，刚刚这段是非常非常有意思，我看半天根本就看不懂的笑话。好，这要念的。A young man applied to study a Talmudic scholar. 一个年轻的犹太人去跟一个塔木德的大师，塔木德是犹太重要的经典啊，学习。The scholar rejected him. 这个大师不收他当学生啊 ，saying, "Before you can study Talmud, you must know Jewish logic." 他说你要学塔木德之前，你必须先学会犹太人的逻辑。这讲的也很头头是道，对不对？这是老师在耍学生了，有时候我也这样耍学生的了啊。But I already know logic. 啊 ，protest the students. 居然抗议，可是我早学过逻辑了，我大学学过逻辑啊。啊，然后 Aristotelian syllogism. 我学过亚里士多德的三段论法，什么人都会死，亚里士多德是人，所以亚里士多德会死，对吧？通常都举这样的例子啊。Truth functional logic， 真值表的逻辑。Predicate logic, set theory, everything 那个有关逻辑的任何东西都学过了，可是这个大师就说 That's not Jewish logic 啊，然后那个 But the student persists, and so the scholar offered to give him a test to determine whether he is prepared. 好吧，你说你学过，那我就测验测验你看看，你通得过我就教你，通不过你就别来。好，那 Here's the question 啊 ，says the scholar. Two men go down a chimney.两个人啊，爬下烟囱啊，我们只能讲爬下，其实烟囱不能用爬的啦啊，大家要什么某种功夫这样下去啊。Two men go down the chimney. 啊 ，one has a dirty face, one has a clean face. Which one washes? 一个人脸是脏的，一个人脸是干净的，请问哪个人洗过脸？这答案应该很简单嘛，对不对？开什么玩笑？进了烟囱以后。脸干净的一定是洗过脸的吧？你大会这样想啊？答案显然应该是这样。That's easy, says the student. 学生的想法就是说 ，the one with the dirty face 啊，他说是那个灰那个肮脏脸的那个人啊。Wrong, says scholar. The one with the clean face. Look at the other one. Sees a dirty face and think he must.Also be dirty, so the one with clean face washes. 这还需要搞那么长吗？当然就是洗过脸的一定是白的嘛。这我觉得犹太人这个第一段话蛮怪的，这样啊，说他因为两个人下来脸都黑的，然后这个人看了那个人脸黑的，所以就把自己的脸洗了，所以他是白的。你觉得这不是有点复杂吗？啊，犹太人在这里第一个问题显然不太聪明啊。好，哎。可两个人 go down the chimney 啊，他逻辑不是？他说下来之后，一个人是干净，一个人却没有弄脏，一个人弄脏，一个没有弄脏。怎么可能呢？他是这个意思吧？不是吧？不过你听完这个笑话，这叫 Jewish logic。
所以你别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开始注意这个问题，懂吗？还有别的理论，还有别的理论。第一段就不会有怪，第一段就不会。我跟你讲，这叫 Jewish logic， 就不是 logic。OK， 他爱怎么说，就老板怎么说，算数。所以你们不太习惯我的问题就在这里，你们不知道我怎么说，所以你不知道我将来会怎么算数，对不对？哎呦，老师到底三个人还是五个人呢、啊？哎，那笑话比赛要几个人呢、啊？我不知道几个人，到时候我只有两个人笑话比赛，那算吗？你们就开始那样，到时候你说不算，我们不就惨了吗？啊，你要希望把规则设好，然后我跳在里面，然后我就不能反悔，对不对？然后我就告诉你，我不会反悔啊，所以你们就很放心，好吧？我们就找两个人就好了。对不起啊，那是插话，我们再回到这里来。好，他说 ，I see 啊 ，says the student。It's a little more than complicated than I thought, but I can do this. Please test me again. 他说哦，比我想还复杂，我觉得这个人已经不够格了，这样哈。好，他说那你再出一题，再出一题。All right, said the scholar. Here's the question. Two men go down a chimney. 两个人啊，这个下了烟囱。One has a dirty face, one has a clean face. Which one washes? 一模一样的问题啊。啊，你看他怎么回答。In surprise, the student answers, just as you said, the one with a clean face washes.你刚刚不是有答案了吗？那我当然照你的答案啦，对不对？就是那个白脸的嘛，那个干净的嘛。Wrong， 错啊、！Says scholar， the one with the dirty face observed his companion looking at him and making ready to wash his face. Aha， he thinks he must see a dirty face and his mind， and so the one with the dirty face washes。这问题在那 washes 是洗过还是会洗？对不对？不然第二句话就不合逻辑，这可能在这某种程度可能是犹太语言的那个什么过去式还是什么式这样。好，所以那个他的第二个逻辑是这样。好了，第三段就是这种三段笑话。It's even more complicated than I yet realized, said the student. But now I do understand. Please tell me once more. 再考一次，又一模一样的问题。Which one washes? Now I know the answer. The one with the dirty face washes.Just as I thought in the beginning, but for a different reason. 他想我第一次答对了嘛，你根本耍我嘛，对不对 ？Wrong. If two men go down chimney, how can one have a dirty face? 如果两人一起下来，怎么可能有人 dirty face 呢？啊 ，Go and study. When you know Jewish logic, come back. 所以答案是什么？这就是 Jewish logic.你照道理应该有个是对的吧？两个人中间一个人白的一个脸的，那总有一个人写的没有。先是告诉你白的人那个脸上不干净的人是洗的，另外是那个脸上脏的人，第三个说这个哎，第三个是什么？他说这个基本上是不可能的，所以你自己出了一题，然后最后告诉你这答案是错的，问题是错的 ，Jewish logic。好，你刚刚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以第一段来说，就是虽然这是不可能，但是它前提的话，没关系啊。就是 logic， 懂吗？像你到美国念书会碰到一堆犹太人，啊，至少你就不会有文化冲击，不然的话，犹太人很聪明的，其实这个就是他自己说了算了，啊，我上次不是说过吗？台大校园里面有一只大烟囱嘛，很多人不知道在哪里嘛。你下次可以试试看嘛 ，go down chimney， 尤其 chimney 都是因为外国人是冬天烧火嘛，啊烧炭嘛，对不对？然后烧柴嘛，然后那个烟囱都黑黑的嘛，所以圣诞老人从烟囱下来，圣诞老人变什么样？啊，你应该知道，圣诞老人绝对不可能是脸红红的，啊穿红衣服，圣诞老人下来一定是脏的一塌糊涂的。如果你从那下来的话，啊圣诞礼物呢，应该都沾满了煤灰啊或者那种灰的。啊，所以这是 Jewish logic 啊，所以你要怎么说，你要去很在乎吗？你要很严肃的去研究，这就没什么好说的。很多东西就是无厘头的，啊，还有一个是跳脱那种你的思考的逻辑。我以前学过的一个类似 Jewish logic， 说三只蚂蚁排成一条线往前走，第一只蚂蚁说：“我后面有两只蚂蚁。”第二只蚂蚁说：“我后面有一只蚂蚁。”第三只蚂蚁说：“我后面也有一只蚂蚁。”请问怎么一回事？三只蚂蚁排成一条线，有人就开始画画。
我每次讲完这笑话，马上就有人开始画。有人说是圆圈，我说不是，今天告诉你排成一条一直线呢，怎么可能是圆的呢？好，这是我们对这个族群笑话里面啊特别要讲的啊。答案很简单，你不要照着逻辑去想，答案就是第三只蚂蚁说谎。这是我笑话社会学，不是，这我的诈骗社会学会用到的一个部分，这样，啊，常常有东西想不通的时候，很简单，有人说谎。这个笑话也是啊，有人说谎嘛。还有嘛，有些人有权利，他可以决定答案是什么嘛。他那倒可以说你错，他也可以说你对，那不就他说吗？掌权的人掌握答案呢？答案是不是真理是一回事啊？掌权人掌握答案呢？我告诉你这个悲惨的人生现实，掌权人掌握答案呢。所以你不必看半折直树啊，你四分之一折直树，你就可以了解了。